4年前，温浅在学校里拐了个小奶狗男友，可没多久就因为不知道午饭吃啥闹了别扭。冷战时，温浅看见他搂着别的女生，于是选择隐姓埋名去做3年科研。任务结束后，温浅想问小奶狗他俩到底算不算分手了，他还能不能把他追回来。结果在机场撞见他，这家伙已经混成了家喻户晓的大影帝。温浅二话不说，当众拽住他的手，还没来得及开口，就看见顾恒眼眶泛红，死死瞪着温浅：“你谁啊？咱俩熟吗？”曾经的小奶狗变身小狼狗，见人就呲牙，粉丝炸了锅，一个个跳脚嚷嚷：“凭啥抓我们哥哥的手？有毛病啊！要不是工作人员拦着，估计早冲上来把温浅撕成碎片。”工作人员也懵了，他们最清楚顾恒那暴脾气，可他这回居然没直接抽手开队，周围粉丝气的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恨不得扑上来剁了温浅的爪。顾恒冷着脸扫了眼四周，顺势拽着温浅手腕就走，留下身后一群人满头问号：啥情况？这暴躁影帝啥时候这么好脾气了？肯定是那女的搞什么鬼，我挖第3尺也要把她底细查出来。下一秒，温浅被他一把甩进了黑漆漆的小屋，娇小的身子撞在墙上，还没缓过神，下巴就被猛地抬起，紧接着一个滚烫又霸道，夹着怒火的吻砸了下来，嘴角被咬得生疼，眼泪唰的就掉下来了。他的吻技还是那么烂，3年了，你终于舍得回来了。他喘着粗气挤出一句。温浅舔了舔嘴角，嗯了声。顾恒最受不了温浅这副无所谓的德行，自己在他的心里到底算什么？现在回来是要做什么？看我过得好不好吗？顾恒冷着脸捏着温浅的下巴，像下一秒就要把温浅摁那收拾一顿。温浅歪着脑袋琢磨了半天，我想知道咱俩到底分没分手。话刚出口，耳边砰一声，顾恒一拳砸在了墙上。这3年他最听不得分手俩字，尤其从温浅这张他恨得牙痒的嘴里蹦出来。温浅一脸懵，抿着嘴唇又追问，到底算不算啊？然后顺手拉过他的胳膊，瞅着他血乎乎的拳头，眼里全是心疼，掏出手帕麻利的给他包上。顾恒盯着温浅忙活，心里跟刀剜似的，咬牙挤出一句：那你说算不算？温浅心里咯噔一下，不想算，可3年前他身边好像就有了别的女生，算吧。温浅小声嘀咕。顾恒一听，眼里瞬间布满红血丝，手背青筋鼓得老高，像血管随时要炸开。温浅搞不懂他为啥气成这样，刚想开口问，他高大的背影猛地一转，走得果决，2、3秒就没了影。回到家，温浅心里堵得慌，翻开手机看着他俩的合照，那回温浅大3，他高3，缘分起于一场打斗。那天顾恒被几个混混堵在巷口，揍得鼻青脸肿。温浅闲逛路过那，见一个人倒在地上，本不想管，可走近一看，这小子长得真俊，于是蹲下来犹豫半天，最后把他拖走了。谁知这小奶狗醒了就沾上温浅，天天变着花样送吃的，见温浅跟别的男生凑近点就炸毛，完全收不住火。再一快半年，他从小奶狗进化成小狼狗，大事小事都爱管温浅。温浅也佛系惯了，觉得这日子也行。可惜如今啥都变了味，他刚为啥没吱声反驳？难道他俩真散了？温浅憋屈的只能可怜兮兮的给同事陆阿姨发消息。陆阿姨一看就乐了，这小丫头在科技圈里呼风唤雨，感情上咋跟个菜鸟似的？一边笑一边敲字，喜欢就去追啊，别说一个臭小子，100个也配不上你。而温浅这人特听劝，当场便下了决心。一家高档酒店里，我的天，这还不赶紧公关？你们想把事闹多大？不是我们不干活，是顾恒那祖宗不让啊！你也知道他那脾气，我们敢乱来，他能把这掀翻天，到底怎么回事？这可不像他平时的作风。酒吧里，3大公子聚一块，你们没觉得那女的眼熟吗？像不像他初恋？远远一口酒差点喷出来。啥？顾恒的白月光，那个3年前跑路的女友。穆泽淡定抿了口酒接话，当时他不告而别，差点要了顾恒的命。顾恒当明星好像也是因为他，不然以他哪会窝在这破圈里？3人相视一笑，认定这女的怕是要凉。温浅瞅着网上铺天盖地的骂评，倒没咋往心里去，被喷几句又不会掉块肉，就是那些 ID 看着刺眼。顾恒是我老公，顾恒最爱我，气得温浅腮帮子鼓鼓的。看见顾恒在剧场拍戏，温浅套了身休闲装就跑了过去，乖乖站在离剧组最近的地，远远望着他。顾恒正在拍一场骑马戏，一身华丽古装，刀削般的脸透着睥睨天下的气势，像个战无不胜的将军。围观的人全被这架势镇住，骑马的艺人他们见多了，可顾恒这气场硬是独一份，不愧是影帝。冷不丁旁边的女二扭捏着身子，满脸娇羞的嘀咕：可我不会骑马呀，顾恒你能不能教教我？顾恒闻言，冷冰冰的眸子一抬，语气像结了霜：拍戏前不是说了有骑马场面吗？你为什么不去练？一句话甩出来，现场气氛瞬间僵得能掉冰渣。女二咬着下唇，手指不安的搅在一起，声音抖得跟筛子似的。人家去学了，可还是骑不好，人家害怕，反正你那么厉害，教教人家呗。顾恒嘴角一扯，露出一抹嘲弄的弧度，手指懒懒敲着马鞍，专业老师都搞不定你，我这半吊子就更别提了，连这点小事都做不好，跟猪有啥区别？女二没想到顾恒压根不吃怜香惜玉那套，她脸红得像煮熟的虾，小小的自尊心被碾得稀碎，气得跺脚甩手就走，不干了。导演当场傻眼，急得抓头发，啥情况？你不拍谁来顶？这一天几10万的租金，你撂挑子，我上哪找人去？顾恒却懒得搭理这堆破事，
骑在马上晃悠悠的溜达，跟谁搭戏他压根不 care， 反正对他来说这一切都是演戏。导演夹在中间头疼的要炸，既不敢惹顾恒，又得哄着投资方塞进来的女儿，愁得恨不得给自己2巴掌。温浅无奈的摇摇头，心里却有点想笑。小奶狗除了对他还算温柔，对别人是真毒舌。顾恒骑了一会，浓密的眉毛突然拧紧，俊脸泛起病态的白，他的老毛病胃病又犯了。他眼神昏沉，手捂着额头一摸，烫得吓人。昨晚喝酒受凉，现在高烧加胃痛齐上阵，下马使脚一软，高大的身子猛地栽下去，马受惊乱蹦，蹄子高高扬起，众人吓得魂都飞了。这要是踢下去，不死也得躺半年。现场顿时乱成一锅粥。就在这要命的瞬间，2个身影嗖地窜出来，快得跟闪电似的。一个身手矫健的翻上马背，3两下勒住缰绳稳住马，另一个扑过去护住顾恒，硬是没让马蹄子碰到他一根汗毛。围观的人全看呆了，这俩人的操作简直帅到没朋友，满脑子问号。剧组啥时候混进了这妖牛身手的人？顾恒意识已经模糊，却还是倔得跟头牛似的，挥手拍开伸来的胳膊。那特工挨了1巴掌，心里暗骂：谁稀罕就你啊！要不是沈教授硬塞的任务，老子才懒得管。温浅低声开口：交给我吧。下一秒，温浅一把抱住顾恒，周围的人还没回过神，温浅已经麻利的把场子收拾得一干二净。有个眼尖的跳出来指着温浅嚷：你谁啊？怎么在这？温浅淡定回怼：好心路人而已。结果对方不买账，挥手赶人，剧组不许外人进，赶紧滚。顾恒本来就火气大，现在被温浅这么一抱，眼眶红得跟兔子似的，猛地推温浅一把，力道大的差点把温浅甩飞。温浅赶紧稳住身子，轻声劝说：是我，你病吗？别乱动。顾恒迷迷糊糊的听着这熟悉的嗓音，愣了一下，怀疑自己是不是在梦里。暴躁的情绪突然被按了暂停键，他累得趴在温浅肩上，先蹭着温浅的脖子，贪婪的嗅着那股熟悉的味，心里嘀咕着：要是梦就别醒了吧。温浅冷着脸扫了眼四周，多谢你们帮忙，我现在带他去休息室。说完，温浅抱着顾恒就离开，而顾恒乖得跟只小狗似的靠在温浅身上。导演傻眼了，团队的人面面相觑，有人忍不住嘀咕：你们咋不拦着？导演急得跳脚，那个陌生女的就这么把顾恒带走了，这要是传出去，粉丝不得把我们生吞了。团队的人无奈摊牌：拦啥拦啊？那女的就是前几天的女人，大少爷心尖上的白月光，谁敢动她？再说大少爷8成是装的，比这更狠的事他都扛不过，哪会这么轻易倒下？不得不说顾恒这影帝当的真绝，差点把所有人都唬住了。说不定被占便宜的不是他，反倒是那个看着呆乎乎的小白兔。顾恒一路疲惫地窝在温浅身上，长睫毛颤得跟蝴蝶翅膀似的，性感的薄唇有意无意蹭着温浅的脖子。温浅下意识想躲，他却皱起眉头哼了一声，像是疼得不行。温浅心一软，没敢再动，只好深深叹口气，趁他没脾气的时候，小手轻抚他的脸颊，皮肤还是那么滑。休息室里待了好一阵，顾恒终于慢悠悠睁开眼，他一脸无辜地盯着温浅：你咋在这？顾恒甩出这话，又飞快瞥了温浅一眼，语气带刺：你是来看我挂了没吧？温浅耸耸肩，淡定吐出一句：你不是活得挺带劲的吗？顾恒被这话噎得脸都绿了，气得牙痒痒，恨不得扑上来一口咬断温浅的脖子。每次跟温浅聊2句，他都能被气到抓狂。不是分手了吗？你还跑来找我干嘛？温浅歪着脑袋，好奇宝宝似的眨眨眼。分手了我就不能来找你唠嗑了？顾恒听温浅这耍赖的语气，眼角一抽，气呼呼的扭头看向一边，双手攥拳攥的咯吱响。温浅从兜里掏出胃药，递到他面前晃了晃：吃点药吧，别硬撑。他鼻子里哼出一声冷笑，斜靠在墙上：你让我吃我就吃，咱俩啥关系啊？这话像根针猛扎进温浅心窝。对啊，分手了，好像真没啥关系了。突然温浅抬头直勾勾看着他：那我能重新追你不？这话一出，顾恒身子一僵，下一秒炸毛似的吼起来：不行！温浅愣住，眼珠子转了转：为啥不行？我哪惹你了？可瞧他那满脸抗拒的模样。温浅摆摆手，无奈吐出一句：那算了呗。这话刚落地，顾恒的脸更黑了，像被温浅逼进死胡同，情绪在2个极端里来回拉扯。他猛地跨步逼近温浅，气势汹汹地质问：凭什么你说散就散？你当我是什么？温浅被他这突如其来的架势吓得心跳漏了一拍。在温浅记忆里，他就是个爱吃飞醋的小奶狗，可现在这气场活脱脱像个掌控全局的霸主。温浅咽了咽口水，小心翼翼问：那你咋样才肯吃药啊？他冷笑一声，斜眼瞅着温浅：我吃不吃药？你很上心啊。温浅认真点点头：挺担心的。他眯着眼，捏着温浅手里的药晃了晃：那你像以前一样喂我就吃。好。温浅干脆应下顾恒，面无表情地把药片扔进嘴里，然后闭眼嘟起嘴，慢慢靠近对面的男人。顾恒宽大的手掌捏过他手心的，要直接面无表情地扔进自己的嘴里，连水都不喝，面无表情地吞咽了下去。我们再去喝点粥吧。顾恒眉头紧皱，俊俏的脸但面无表情，但是还是特别配合的被他拉走。特工看着这一幕，特别无奈的叹气，看样子自己教授完全被拿捏得死死的。顾恒出门之后习惯了戴着黑色口罩，原本看着顾恒戴好就准备走的温情，突然间又被人狠狠地拉了回来，然后动作也算不上温柔，特别霸道的用口罩给他戴上。我不想让别人发现我们的关系。顾恒高大的身躯满是冷漠的走在前面，但是手却还是没有松开。温浅感觉到自己心脏微微刺痛的疼，但是脑子除了研究又不会其他东西，只能是闷闷不乐的垂下自己的眼帘。因为这里是景点，所以到处都是人，就餐的位置并不多，也只能是勉强的混坐。顾恒死死的皱起眉头，温浅下意识的想要坐在一个大汉的旁边，却立马被人冷冷的拎了起来。坐这里。哦，靠近一点。好，要吃什么？喝粥，在这等着，我给你点。顾恒说完之后就缓缓起身，
消失在人群当中。高大的身躯排在人山人海的队伍当中，温浅只能是乖巧的坐在位置上，好像回到了他偷偷来自己学校帮自己打饭的场景。顾恒由于气质太过于出众，旁边的女生忍不住的频频观望，好帅啊，总感觉他好像一个明星。我也觉得，顾恒，虽然说我觉得他也像，但是他不应该会来这里。顾恒脾气那么大，来到这里早已经发脾气了，而且我看他旁边还有一个女生，应该是情侣吧，这一句应该是情侣吧，都不知道打击了多少女生的幻想，特别委屈，巴巴的眨了眨眼睛。温浅在这里也是特别的受瞩目，有不少男生特别注视，更是有些蠢蠢欲动的走了过来。美女加个微信呗。精致的脸蛋上满是冷漠，漫不经心的抿着薄唇，清冷的瞳孔缓缓抬起。不了，谢谢，没事的，我们只是做个朋友，不需要。干嘛那么装啊？不就是加个微信吗？这都不给，还真的以为自己是什么东西了？让你加微信是给你面子。那男生多番被拒绝，特别恼羞成怒。温浅眉头皱起，滚！自己的性格比较木，但是并不代表自己是个傻子。自己的脾气可不算好，甚至特别的差。面对自己不想理的人，给脸不要脸，就喜欢用极端的方法让他闭嘴。你他妈说话给我小心点，你信不信我弄死你？这男生感觉在众人当中被人拒绝已经够丢人了，更别提温浅居然还对自己丢了一句滚。自尊心受到创伤之后，阴着脸要动手。你再说一遍。顾恒不知何时突然间回来，拎着这个男人的领子就狠狠地砸在地上，如同沙包一般大的拳头死命地砸下，一拳就已经将那男人砸得脑震荡，甚至都出现了幻听，感觉自己骨头碎了。周围的人傻住了，眼前的男人散发出来的杀意完全镇压住所有，想要上去阻止，又害怕他把自己也一并打了。顾恒打的眼睛都通红，自己的人凭什么要对这一些小垃圾侮辱？温浅看着这男人被一拳一拳的砸得脑子震荡，甚至失去意识，还是特别淡定自若的看着。周围的人惹不起顾恒，纷纷把矛头全部指对温浅。你这小姑娘还愣在这里，赶紧去阻止你男朋友！你都没看到人家要把那人给打死了吗？这小姑娘怎么那么冷漠啊？赶紧去把她拉住！甚至有一个大妈想要把温浅推过去。温浅瞳孔里的寒意如同冰刃一般是划过，极为冷漠的盯着这大妈。这大妈被吓来的都忘记了自己动。别碰我，不碰就不碰呗，干嘛那么凶呀？你做女朋友的不怕你男朋友把人给杀了？温浅看着那人早已经奄奄一息，顾恒深邃的瞳孔已经充满红血丝，才缓缓地走上了去，温柔地包住他的拳头。别打了！顾恒动作虽然没有立刻停住，但也像之前那般用力，暴力自摧的收手。店长看到这场景头也疼呀，没过去。一会儿110和120也过来了，看到这场景不由自主的让人倒吸一口气。看样子事情似乎已经麻烦了起来。顾恒这一种身份自然是不能被发现和这件事情有关系，更不能在众人的面前被人发现他是顾恒。等一下你就说这事情是我指使的。温浅小心翼翼地拉着他的衣服，我还不至于废物到需要一个女人来保护。你的身份不宜备。顾恒并未听完他说的，反而是嘲讽的冷笑。我戏子的身份不喜欢。温浅总感觉他比之前更加的阴晴不定，明明自己并不是这个意思。我不是这个意思，如果让其他人知道你做了这事情，对你的事业会有很大的阻碍，那还多亏你关心了。顾恒冷漠地撇过头，手一直死死地牵着他的手，但还是一副不爱听话的模样。温浅看到这情况，只能是深深叹气。为了不暴露他的身份，温浅只能是主动的去联系上头的人。傅教授，我有一件事情需要你帮忙。生物科研教授也挺意外，会收到他的电话，而且还是帮助。有什么事情吗？温浅把这事情大概的交代了一遍。傅教授表示没多大问题，这只不过是小事而已，只要你愿意，我都可以把那惹事的人给关上一段时间。毕竟骚扰国家重要人物，干扰他人的正常生活，就已经让他够喝一壶的，不让这件事情发酵就好。好，只不过是小事情，交给我就好。不过1个月之后有国际联谊，可能需要你过去，你可是我们的头牌人物呀，过去给他们下马威。好，看着他不知道和谁打电话，嘴角总是勾着这端庄的笑容，极其的碍眼的爱意。高大的身躯不受控制的走了过去，但是距离2米的时候停下了，不自信的愣住。他是给谁打电话？是他现在的男朋友吗？还是现在的暧昧对象？为什么不让自己听到？温浅打完电话之后就看到他在这，小小的脑袋里也没想那么多，缓缓的走了过去，把他手牵住。怎么了？顾恒脑子都是那几个问题，所以情绪并不太好，特别冷漠的撇开的视线，并不接话。温浅自然也感受到了他的冷漠和敷衍，心里也有些不好受。两人特别配合的过去做了调查，事情也特别简单，交代好口路也就回来了。他们这边解决了，导演这边头发都快要掉完了，他们到底去哪了呀？再不回来，这1天钱可就打水漂了。他们回来了，导演这时候才发现顾恒缓缓的回来，神态似乎好了很多，可是回来之后也忍不住的发愁呀。顾恒回来了，可是搭戏没对象呀，要不要让旁边的女生试试？顾恒经纪人特别神秘的开口。导演一言难尽的看着温浅，他只是一个普通人，而且演技这方面做不到肯定，再加上颜值也不一定能够割呀。我也想呀，我们不能是随便拉个人就来。这女三的角色设定是倾城倾国，她不太。温浅因为刚刚口渴，摘下口罩喝了一口水，那精子的容颜很容易暴露在空中。她肌肤胜雪，双目犹似一泓清水，顾盼之际自有一番清雅高华的气质，让人为之所摄，自惭形秽，不敢亵渎。但那冷傲灵动中颇有勾魂摄魄之态，又让人不能不魂牵梦绕。可把这导演接下来的话全部堵在嘴巴。第9章，我是你的心魔。好，可以，就他了。导演特别惊喜的点头，这眼睛里都快要射出激光了，特别着急急的跑了过去。这位小姐，
我有一件事情恳求你，你能不能做我们剧里的女三？温浅粉嫩的薄唇抿着晶莹剔透的水珠，好看的眼眸闪烁着淡淡的光芒，似乎特别疑惑。顾恒女搭档闹脾气走人了，我们现在还缺个女主角，不如你就替她上去吧。皱着眉头，在思考着要不要这么做。顾恒冷漠的眼眸似乎有些感兴趣的亮起一阵光，这一些都特别简单的，你就当帮忙吧，求求你了，我不太会，你们就当情侣就好，群里该怎么样的就怎么样。这是剧本，你可以先看一下。温浅都没来得拒绝，自己手中就是一沓剧本，一脸茫然的看着导演，然后又转向顾恒。顾恒倒也是一脸慵懒的靠在椅子上面，特别坏笑的看着温浅，似乎很期待接下来发生的一切。温浅并不是很喜欢热闹的地方，相对的喜欢比较轻了，不会被打扰，被所有人捧在最瞩目的地方，他并不会有激动的感觉，反而觉得是自己的压力。可是不接下，似乎也会耽误顾恒，而自己这一个角色还是情侣。温浅想来想去，还是同意了，就想着借着拍戏轰轰顾恒，却没有想到就是小白兔入了狼窝，把自己送了过去，被吃得一干二净。好，导演一听，特别激动的推着女孩赶紧去化妆。温浅并不太适应这些东西往脸上糊，所以一开始都是看剧，皱着眉头。高级化妆师一般情况遇到这种不太会配合的演员，肯定会发脾气。可偏偏眼前这女人长得实在是过于精致，尽管她不配合，也没有任何脾气。放轻松，相信我，没事的，我会很温柔的给你化个最完美的妆。温浅神经才缓缓的有些放松。你是我见过所有人皮肤最好的，五官是最精致的，上个普通的素颜霜就可以了，都不需要多余的化妆。化妆师都忍不住的感慨夸奖。温浅不懂得接话，情商比较低，尽管是被敷衍了，化妆时也没有介意，还是一直唠唠叨叨的。15分钟，妆容也就完成了。看着镜子中的自己，神态微微出现了有些愕然，像自己又不像自己，变得更加的精致，多了一股魅惑，媚而不俗，完全就像是开在肮脏的沼泽泥中最为妖娆荷花，每一瓣花朵都充斥着粉嫩，夹带着一缕缕媚艳，无形之中的诱惑才是最致命。温浅出来的那一瞬间，几乎震撼到了所有人，就连同顾恒。顾恒如刀削一般的脸庞居然看愣住，绯红悄悄地爬上耳边。大家都知道温浅饰演的就是妖娆的桃花妖，但是再一次忍不住的被震撼。他们见过很多明星画过这个妆容，但没有一次让他们感受到这角色的魅力。导演更是激动的起飞，感觉自己挖到了宝。好，我要的就是这种感觉，这就是桃妖。来，剧情你记住了吧？会不会骑马？会，那我们试一下。今天拍的剧本是温浅所饰演的桃妖在顾恒骑马的时候蛊惑他，两人暧昧的气氛直接拉满，各种大尺度的也在其中。这也是顾恒迄今为止接的最暧昧的一部剧。团队那边也有点想不明白顾恒为什么会选择这剧，但是现在似乎也有点懂，说不定这只是一个圈套呢。温浅看着这剧本里所写的暧昧，还有这些动作、肢体接触，精致的小脸蛋都是满满的吃醋。他之前拍的那些剧，是不是也会和这里的一模一样，接触其他的女人？温浅瞬间觉得他这一个职业特别的不好，但是自己现在似乎也没有立场来生气。好看的眼眸就这么直勾勾的看着顾恒，心尖上密密麻麻的疼痛着，疼的心脏几乎快要碎掉。导演当然知道这两个人关系不一般，所以也就把之前没有改的剧本给温浅，没有改之前的两个人的互动，直接是整一个电视上最为激动的一刻。但是大家都知道顾恒对女生极为反感，尽管是拍感情戏，也是点到为止，并不会出现什么暧昧的举动。可是现在不一样，自己还不得好好利用。顾恒也是换好的古装，特别潇洒的骑在马上，瞬间入戏。男人高大的身躯拿着剑，一脸漠视的看着眼前的女子。你来了。温浅悠然的笑了，动作轻微的坐在桃花树下，纤细的小手拿起酒水抿了一口。你是谁？顾恒皱起浓郁的剑眉，内心动摇的望着眼前妖娆似火的女子。我是你的心魔。女子娇羞的笑了一声。顾恒瞬间被蛊惑，再一次反应过来之时，女子已赫然出现在他的胸前，一脸娇羞妩媚的捧着他的脸，这几乎可以滴出水的薄唇微动。将军，可还记得我？男人的神态看似淡定自然，瞳孔的深邃的几乎可以将人溺毙，手上抱起的青筋足以证明他忍耐是多么的难受。温浅卷长的睫毛舞动望着他的隐忍，还是按着剧本缓缓地凑到他耳朵，这又是我的吐纳的气息，你这一辈子都甩不掉我的，生生世世都是你的心魔，我是你的。这娇滴滴的话语刚落，女子娇羞的身躯赫然被眼前的男子压在马身上，以猝不及防的速度狠狠地咬上去，如同豺狼似虎。温浅瞳孔满是震撼，大家也被眼前的一幕震惊到，居然直接吻上去了。卧槽，那么刺激的吗？不过也是，有这么一个倾城倾国的美人诱，怎么可能不心动？不心动的恐怕都是性冷淡的。导演看着这刺激的一幕，特别感慨，自己虽然知道这拍摄进程会很顺利，没想到会顺利到这种程度，这完全是超乎自己意料当中。这霸道的吻技让女孩呼不过气来，这眼角都沾染着泪水。第10章，你这不是在踢我饭碗吗？顾恒此时此刻完全就像是掠夺者，掠夺着温浅身上所有的空气，霸道的想将怀里的女人变成自己的所有。温浅甚至感受得到他宽大的手掌并不安分，这好看的眼眸都是满满的无辜和不知所措。虽然说自己并不抗拒他的一些行为，但是当着众人的面这般暧昧似乎不太好，而且自己现在呼吸不过来。温浅娇嫩的小手轻轻拍打着他的后背，想让他松开自己呼吸，结果反而更加凶猛。温浅简直是有苦不能言，自己的肺活量可没那么好，再这样子下去，自己都快要晕过去了。就这意识逐渐模糊，瞳孔迷离之时，恍恍惚惚的听到男人沙哑又低沉的性感嗓音，呼吸，意识才逐渐的返回，大口大口的呼吸着空气，单薄的衣裳因为动作都已经落下，原本娇嫩的薄唇已经变得通红妖媚，娇艳欲滴，而这一个杰作正是眼前的男子所
温浅现在哪里还记得要怎么演，满脑子都是呼吸，胸口起起伏伏，眼角的泪水挂在睫毛上，反而像是被欺负的小兔子。顾恒宽大的手掌捧着这一巴掌大的脸蛋，特别痴迷的摸着，两人之间的气氛都不需要多言，就可以感受得到两人之间多么浓烈的情愫。既然你说你是我的，你这一辈子都是我的，别想逃，你若逃了，把你腿打折，成为废物，锁在我身边。温浅娇小的身躯缓缓的一颤抖，不知道他这话是说给自己听，还是按照着剧本来演。望着他瞳孔，不像是在演戏。顾恒说完后又吻了上去，没像之前那般残暴，而像是甜甜蜜蜜情侣之间的吻。导演都已经看傻了，喊停也不是，不喊停也不是，现在已经拍完了，喊停是应该的。但是吧，自己就害怕顾恒直接把自己给杀了，而且这一个桥段明明就是温浅诱惑顾恒，怎么演起来顾恒反而像是那土匪，把眼前这一个娇艳欲滴的桃妖给强夺了，而且是那一种霸道的道理都不讲，一副要江山也要美人的暴君，这气质被拿捏得死死的。温浅脑子清醒了，才气鼓鼓的把他给推开，因为吻得太久，自己嘴角已经被磨破了，现在都细细的疼。顾恒被推开之后，还特别邪魅的舔了舔嘴角，一副还未满意的模样。温浅红着自己的眼眶，直接跳了下去，还特别赌气的用鞭子抽打着马。马儿生气之后，立马扬长而去。顾恒倒也是淡定自若的控制着马儿，没过去多久，又缓缓的跑了回来。可大家辛苦了，收拾一下吧，布置下一个场景。好，导演到后面觉得这剧情似乎有些不太对劲，因为是拍电影的，电影时长是有讲究的。温浅这人的戏份并不是很多，设定的时候也并不讨喜，因为是突然冒出来的小绿茶，一夜出现抢夺了男主，让陪伴男主已久的女主之间感情破裂。可这样演下去，这女主妥妥就是温浅啊！导演的嘴角忍不住的抽搐，已经可以想象自己到时候上映会被骂多惨。不过导演也是特别傲娇哼的哼，自己还不如直接改了，直接改成自定义女主。反正之前的女主和男主并没有确定关系，最多也就是青梅竹马，他们爱咋地想就咋地想。温浅去补妆的时候，化妆师看着她这已经花掉的口红，忍不住的摇头：“你这是被疯狗啃了吧？嘴皮都被咬破了。”顾恒也过来补妆，温浅气鼓鼓的点头。顾恒经纪人都忍不住的笑死，第一次被人指着骂还不能发脾气。第二场拍摄比较考究演技，是桃夭知道自己寿命不长，为了在男主心里留下印记，故意献计，扰乱男女主感情线发展。温浅看看完整一个剧本之后，就脑子里一个字：茶。自己这角色就是一个茶字担当，满满的茶味，自己看的都有些想要揍自己。这剧本还有很酷炫的打戏，导演也不指望这么一个娇娇弱弱的女子能打戏，所以早已经安排好替身了。温浅倒也是特别淡定的捧着脸蛋，看着自己的替身上去为自己拼死拼活，结果在打斗当中不小心打得过于激烈，还真是就受伤了，瞬间被送进了医院。导演感觉今天哪都不顺，这可怎么办？他可以打。顾恒突然间在一旁漫不经心的开口，温浅坐在一旁，小耳朵都有些乖巧的动了动，一副人畜无害的小兔子模样。导演看了看，直接摇头：“我还是去找找有没有其他人吧。就这风一吹就打的小白兔会打戏，我可以打。”导演看着这两口子那么执着，想了想自己也没有办法，索性也就让他上去了。自己拍戏肯定不会骂，不合格的场景肯定是不要的，所以也要武打师傅上去教他。结果武打师傅越教额头汗掉的越快，整整过去了10分钟之后，武打老师就过来了，发现看着他一脸愁眉莫展的模样，就知道结局了。算了吧，我还是再想一想其他办法。话都没说完，就听到武打师傅抱怨：“你这是干啥呀？你让我去教这小姑娘干嘛？让我过去丢人现眼吗？”导演不好意思，我这不是试试看吗？我也知道她不行，什么狗屁不行啊？人家比我还专业，从小都是习武的，你让我教人家，我都差点踢了饭碗了都啊！直接上吧，直接让我徒弟真打，效果绝对杠杠的，没跟我开玩笑吧？他从小习武，就算从小习武，也打不过你那几个徒弟吧？你那徒弟那真的会，放心吧，我让他们小心点，别被打得太惨。导演，操，自己挖的到底是什么宝藏呀？看起来弱不禁风的女子有那么牛逼吗？还是说她是故意来耍自己的？抱着半信半疑的态度，导演也只能是开始。第11章，喝醉酒的小奶狗。在一处空旷的草地当中，一娇小女子被几个大汉团团围住，女人神态自若，手中拿着软剑，漫不经心的在空气滑动。随着导演的一声令下，几个大汉团团冲上去，而这一切对女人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还是一如既往淡定的将眼前的敌人一招一式的打败，快速捏住一人的手腕，随后帅气的背后一摔，借助力道，肌肤皎白的大长腿一脚踹飞了身后的人。全部过程都特别的顺滑，就好像是艺术，打斗场面特别的让人赏心悦目，大家看的都是一愣一愣的。不知情的众人还特别感慨，这一次的武打老师教的也太好了吧，这就真的像打架一样，他们是会武功的吧？导演，武打老师没有教他，他自己会的。周围的人一听，整个脑子都是满满的问号，来，这到底是不是真的？这也太离谱了吧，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他看起来那么弱不禁风，居然会武功，要不然呢？这一些话完全就震撼到了这一群人，满脑子都是满满的问号，他们无法相信眼前这个弱不禁风的小女子居然会武功，而且看样子她面对这情况还特别游刃有余，都没有过去多久，这一群人就已经被她狠狠地打趴在地上，就那么困难的武打戏，一瞬间就解决了，都没有任何可以挑剔的地方。完成这一切之后，温浅拍了拍自己身上的衣服，这可以吗？啊，可以，当然可以。导演呆呆的点头，就是有些好奇的想问，你为啥会武功啊？温浅粉嫩的薄唇微抿，和外公学过，原来是这样啊。因为拍摄到这天色已晚，导演也就让各位回去休息。
两人之间的感情戏就留到了后面。导演就让他们两个人回去好好的磨合磨合。顾恒已经换好了一身休闲装在门口等待，温浅换好衣服出来的时候就被他拉住了手。温浅小小的脑袋里都是满满的疑惑，你今天住我呢？顾恒，你没有听到导演说要好好的磨合接下来的剧本吗？哦，温浅也不在意到底要不要磨合剧，只是单纯的想要跟他待在一起。两人的手就这样紧紧的握着，两人的身高形成了最萌身高差。温浅身高并不矮，净身高1.7米，可惜眼前的妖孽身高1.9米多，两个人站在一起反而形成了最萌身高差。两人都戴着黑色的口罩，并排的坐进了车里。这一幕也被在外面守候的狗仔拍摄下来。不过这些狗仔看着这照片，都有一些怀疑自己是不是跟错了人，也是特别感慨的摸头。该不会是我跟错人了吧？对啊，该不会顾恒是为了整我，所以才拉了一个女的过来的吧？这些狗仔尽管是拍到这些罕见的照片，还是忍不住的疑惑的眯起眼睛，害怕自己是不是想多了什么。一瞬间拿着这照片，也不知道该不该发出去。顾恒直接将女孩带到自己家里，随口问了一句：“你要吃什么？酸菜鱼、醋香排骨。”顾恒这边淡淡的嗯了一声，来到冰箱，淡定的将这些食材全部拿出来。温浅倒也像是个跟屁虫一样，在他后面，眼睛都是闪闪发光的，看着这些食材，我来帮你。说着，这白皙的小手就想拿起排骨就洗，没有碰到冰凉的水，立马被人拍了一下，头顶传来极为暴躁的声音：“不要在这里碍事，去沙发那待着。”说着，就像是拎小鸡一般，把他小小的身子拎起，没过一会儿就被扔在了沙发上。温浅完全就像一个呆萌的小兔子，被人折腾的毫无脾气，只能是无辜的眨眼睛，趴在沙发上看着顾恒忙里忙外，自己做饭这一方面还真的是没有任何天赋。顾恒做饭这一方面却特别一绝，那时候总喜欢做好东西过来找自己，做到一半的时候，突然间感觉到自己背后有声响，皱起眉头，就又发现这不安分的女人又跑过来了，这一次还不穿鞋，脸色阴沉冰冷。你又跑过来干嘛？又不穿鞋？顾恒说不出是心疼还是责怪，动作特别利索的把她抱起，想看你做饭。温浅软乎乎的毛都快要炸起，这已经是第二次被人扔过去，忍不住的有些委屈。顾恒皱着眉头看着她委屈的模样，瞬间也没有了脾气，语调忍耐不住的软下来，等一下就好了。温浅被安抚了许久，才让顾恒走了。饭菜做好端上桌，这香味几乎一绝。桌子上3菜1汤，基本都是自己喜欢吃的，都是我喜欢吃的。顾恒拿碗的姿势突然一僵硬，凑巧而已。温浅看着他傲娇又不肯承认的模样，粉嫩的嘴角勾起弧度，也不拆穿他。这里有酒吗？顾恒动作一顿，最后还是去拿了一瓶酒。你喝吗？温浅给自己倒了一杯，随后又询问顾恒拿着筷子的手突然间一僵硬。温浅也给他倒了一杯，不过这一杯不到一半，因为他的酒量不好，喝一点就会醉那种。两人吃饭没说话，就喝了几口酒。温浅这小小的脑瓜子里在想着要找什么样的话题，这样子下去并不是自己的计划，这想法都没落下。突然间就听到了滋滋呜的声音，疑惑的抬起眼眸，赫然发现眼前的男人似乎已经醉了，宽大的手掌撑住自己额头，耳朵已经变得绯红，这性感的薄唇比平日还要妖娆，耳边还是他那难受又特别低哑的嗓音。此时此刻的他，脆弱的就像是开在溪水旁边的花，娇嫩欲滴的摇摆着自己的身躯，似乎这水流大点就足以将他摧残。瞳孔逐渐变得迷离，委屈的像是一只小奶狗，哼哼唧唧的想要寻求安慰。温浅吞咽自己口水，理智不断的在提醒自己不可以犯罪。第12章，你喝醉了吗？你喝醉了吗？虽然说知道他的酒量不好，可是他刚刚只是抿了一小口，为什么还能醉？而且看样子醉的还特别的离谱，这耳朵脖子还有脸蛋都已经是红彤彤的，迷离的就像是开在黄泉路上极为妖艳的彼岸花妖娆，自己都忍不住的心都想要占他便宜了。温浅舔了舔自己粉嫩的薄唇，看着他迷迷糊糊又奶奶的样子，心里也就开始了不该有的计划，蹑手蹑脚的走到男人的面前，白嫩的小手捧着他这火辣辣的脸庞，仔仔细细的打量，这精致到没有朋友的五官就像是毒药一般蛊惑着自己犯罪。温浅理智自然还是不受控制，缓缓的低下头来，长长的眼睫毛眨呀眨，又轻轻的吻了上去。顾恒迷迷糊糊当中就好像是喝到了什么甜水，甜而不腻，口感倒也像是棉花糖。好看的眼眸微眯，霸道又幼稚的拉住女孩子，娇小的身子往自己身边靠，力气自然是比不过，娇小的身躯立马被拉走，主动突然间变成被动，原本只是细细腻腻的雨儿，下一秒就变成了倾盆大雨的爆珠，霸道又不讲道理的侵占所有一切。女孩的鼻息之间的急促足以证明他们之间的吻多么的激烈。温浅嘴角本来还是挺疼的，加上现在的动作，感觉都已经又重新破皮了，受不住他整一个大动作，小手微微一推，结果立马又被人狠狠的拉回，死死的囚禁在背后。你又想反抗我，是准备又想跑开了吗？顾恒沙哑的嗓音在这寂静的空间里显得额外的委屈。早上极为高傲又霸道的男人，此时此刻就像是快要被抛弃的小奶狗，倔强又委屈的抱着眼前的救命稻草，生怕眼前的救命稻草立马从自己眼前消失，带走自己世界所有的光芒。温浅愕然的看着眼前的男人，他委屈的话语像是一根针一样扎在心尖上。我没有。顾恒听到这话，瞬间就像是个二傻子，庆幸的笑起，随后又被悲哀的冷笑。如果你现实中也是这样说，该多好！如果你现实的也是这样做，我是不是就不会那么痛苦了？顾恒脆弱的就像是瓷娃娃，他已经分不清自己是现实还是在做梦，或者说他根本就不相信这是现实。这一次做梦真的很真实，我都可以摸到你了，之前你都不让我摸，是嫌弃我了吗？
根本架不住眼前的男人奶萌奶萌的攻势。温浅已经感觉到自己的心脏跳动的频率不断的上升，呼吸已经逐渐的困难，恨不得把自己的心给掏出来，特别困难的笑了笑，我没有抛弃你。温浅示意他赶紧把自己的手松，不会放开你的，放开你就会跑了，我要找到你，然后把你囚禁起来，让你哪里都跑不了，你才会乖乖的待在我的身边，我不会跑了，相信我。温浅深深的叹气，自己现在真的很想要摸一下他的脑袋，因为他像极了小狗，想要摸着他的脑袋给他安慰，现在他偏偏把自己的手给压住，什么都做不了。不相信。顾恒阴森的瞳孔里是满满的执着，固执的让人害怕。你就是个大骗子，等我的计划好了，你就真的永远跑不掉了。温浅，什么计划？囚禁你的计划。顾恒奶凶的接话，听着他如此乖巧的回答，女孩几乎都快要笑死了。过去怎么可以那么可爱？我乖乖的待在你身边，是不是就不用囚禁了？顾恒执着又特别害怕。你不会。温浅听着他一直说不会，心情也有些万般无奈，已经不想要从他的口中里听再多的反驳，主动的凑了上去，狠狠的咬住他的嘴，不让他开口。眼前的男人的身躯狠狠的僵硬了一会儿，像是被人定了身。温浅被他这动作给可爱到，眼睛也是双目有神的眯起。不过看着女孩子如此开心的笑，似乎受到的刺激，为了证明自己，突然间就俯下身子，张开嘴巴，狠狠的咬了一口女孩的薄唇。温浅感觉到自己嘴巴麻麻的疼，听到女孩子疼痛的声音，动作立马也就温柔了起来，特别着急。疼吗？疼。温浅特别娇滴滴的嘟着嘴唇，顾恒皱起眉头，轻轻的呼着气，整一个动作都特别的温柔。如果知道他喝了酒之后会那么可爱，早知道就让他多喝点酒了，这样子就会可爱到底了。顾恒高大的身躯就这样特别暖心的趴在女孩子的身上，整个人的重心还是独自一个人撑着，但是神态还是特别迷离的，抱着女孩，情绪特别的低落。你什么时候才会回来？不想一个人待着，为什么你就不听我解释？为什么你不给我时间？温浅心脏突然间骤停，脑海里也恍惚的出现了他们闹别扭的场景，因为他身边突然间出现的女孩一直都特别黏着顾恒，也是第一次没有将他赶走。虽然比较烦他的存在，但确实也没有把他从身边剔除。自己知道这事情之后，一直在等待他的作为，他的处理没有做到，这女孩就突然间冲到自己的面前宣示主权。那女孩特别一脸娇羞，其实我就是顾恒的未婚妻，尽管你是他的女朋友，你们都不可能在一起。虽然说我很吃醋，你们现在在一起，但是我想你们应该不会做过分的行为。姐姐，你也应该知道，以你的身份完全配不上顾恒。这女孩看起来温温柔柔的，实际上说的话一字不落的，像个针一样，密密麻麻的扎在心尖上，自己自然会受这话的影响。再加上他身边都没有女的，突然间出现一个女，而他却又没有抗拒，这也是让他多想的原因之一。当然自己也不可能因为这事情和他完全闹掰，只不过这其中的事情太过于复杂，说也说不清楚，只知道自己离开的那一晚，心里像是打了麻醉针一样的吗？第13章，答应我一个条件。文，我喜欢你。顾恒一直都很温柔的抱着温浅，动作一直都没有松开，就像是抱住了自己全世界，也不能继续这样子待下去，毕竟天黑了肯定会冷。两人就这么抱在一起，说不定等一下就着凉了。我们去房间吧。顾恒并没有开口，也没有回答，我们一起回房间睡觉。顾恒暗淡的眼眸瞬间变得闪闪发亮，勾起自己的嘴角动作，特别利索的抱起他，娇小的身子瞬间被他抱在怀里，特别轻盈，动作特别熟练的将他抱回房间，像是对待自己的瓷娃娃，小心翼翼的放在床上，随后又特别霸道的抱住，像个小奶狗一样蹭着温浅的脖子。温浅被他整一个动作整得都特别无奈，但还是特别温柔的摸着他的小耳朵。顾恒乖巧的被他摸着小耳朵之后，又特别眼睛发亮的看着温浅，确定眼前的猎物不会逃跑之后，才缓缓的开始自己的计划。温浅一时之间并没有反应过来，再一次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感觉到自己脖子那微微痒。顾恒像个哼哼唧唧的小奶狗，在主人的怀里蹭来蹭去，只不过这一次撑的位置不太对劲儿，因为是自己的脖子，这哪里招架得住？赶紧想要把他推开，却立马要被人狠狠的握住。为什么这一次你要反抗？感情他以为是在做梦，原来你做梦都是梦这种场景吗？瞬间就特别好奇着瞪大的眼睛，这圆滚滚的大眼睛里都是满满的好奇，似乎恨不得扒清楚。深邃的眼眸就这么直勾勾的看着他，没有说话，但又感觉又特别委屈的抿了薄唇。为什么这一次做梦的对象变得那么真实，而且一点都不听话，总是那么气人？你怎么还是那么的气人啊？温浅一脸茫然，结果下一秒就感觉到自己嘴角也疼，又被咬了一大口。顾恒咬的时候似乎带着有些赌气的意味。温浅被顾恒奶凶的举动给搞得有些迷惑，但又特别乖巧，又没有挣扎，只能是任由他的举动。顾恒咬了一会儿之后，似乎也安分了下来，酒精也发挥了作用，特别累的抱着温浅迷迷糊糊的就入睡了。温浅尝试着想要动一下，结果发现自己被抱得死死的，根本挣脱不开来。如果非要尝试动一下的话，你下一秒就会被抱得更紧，完全就像是小奶狗的占有欲爆棚。温浅最后只能是深深的叹口气，最终温柔着小奶狗抱着自己入睡，自己当然是睡不着的，睁着自己清澈的眼眸，一直打量着眼前那人的五官，小手一直细细的磨着他薄唇。难得第一次他变得那么乖，还是乖乖的亲一口吧，毕竟醒过来可能就已经没这个福利了。小奶狗的脾气太难以琢磨了，不管你怎么生气，我们不可能就这样结束。这是在入睡之后恍恍惚惚的说出的话。顾恒一大早起来的时候，感觉到自己与平常不同，自己的怀里似乎多了一团柔软的身躯。顾恒身躯很明显的僵硬，似乎在做什么心理准备，拳头赫然握紧，在沉默了几十秒之后才反应过来，自己并非做梦，拳头的青筋都逐渐暴起，深呼吸几次之后才低下眼眸，看着怀里娇小的人儿，娇小的人儿在自己的怀里睡得特别香甜，乖巧的趴在自己的怀里，
长长的眼睫毛微微的颤抖，娇艳欲滴的薄唇抿着，如此真实的人而何人出现在眼前，成功的将眼前的少年怎不知道该怎么去处理现在的情况，一直在脑海里不断的告诉自己，这并不是在做梦。顾恒瞳孔特别阴深，又特别偏子的看着眼前的女孩，委屈的想要将她占为己有，或者就是想要现在就已经把她囚禁起来，谁也发现不了她，让她完全只属于自己一个人。顾恒不敢打扰眼前的女孩的睡眠，或者是生怕自己只是在做梦，一旦敲醒自己，做梦就不复存在。温浅感觉有人在自己的身边看着自己，所以也就恍恍惚惚的睁开眼睛。睁开眼睛的那一瞬间，也赫然看到了顾恒充满深情爱意的眼瞳，眨了一下眼睛，想再一次看清的时候，剩下的只有满满的冷漠。女孩有些失望的抿了抿薄唇，是自己想的太多了吗？你醒了。温浅特别懒洋洋的用手揉了揉自己的眼睛，毛茸茸的头发因为昨天的睡觉变得额外的炸，一脸茫然的嘟着薄唇，视线也特别的恍惚，可爱到爆炸。顾恒沙哑就是嗯了一声，随后特别不太理解的转移了视想象室，不敢看些什么。顾恒隐隐约约都可以看到某个男人的喉结轻微的滚动着，似乎在隐忍着什么。温浅当然也没有注意到这小细节，整个人沉浸在漫无止境的失望当中。你怎么在我床上？你抱我上来的？温浅特别自然的开口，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可以去调查监控。顾恒整个人的耳朵红的不要，又特别倔强的哼的一声，随后就走了。没过去一会儿又返回来，将自己准备好的套装给他，发现这衣服居然是女孩子的，而且自己的尺码也差不多，穿上去也刚刚的合身，没有任何的不对劲儿。你这衣服是给我准备的吗？不是。哦。温浅特别自然的眨了眨眼睛，一点都没有把他这口是心非的话放在心里，毕竟对臭小子最喜欢的就是口是心非。你还记得你有说过答应过我一个条件对吧？顾恒喝了一口牛奶，突然间提出这个问题，也没有觉得他说的这些话有什么问题，特别淡定的点头，在我身边做我的助理，时时刻刻不能离开我，什么事情都要你亲自去做。温浅自己还愁着该怎样待在他的身边哄好他，没想到他立马就给自己送来途径，这完全就是没有任何的问题，想都没想直接同意了。第14章，凭什么把我位置换了？好。顾恒见他同意之后，自己的情绪似乎也放松了下来，没有之前那么紧张。现在我们要去干嘛？温浅虽然口头上说着同意，实际上对于这一个工作是做什么的都是一脸茫然，并不知道把昨天没有拍好的戏全部拍完。温浅对于剧本这些东西完全就特别熟了，毕竟做研究的记忆不可能出问题。正是因为这两个人的演技还有感情完全到位，都没过去多久，立马已经结束了。拍摄大家也是第一次看到那么快，这快要1个星期的量，怎么就几天排完了？而且我第一次觉得工作那么快是一件痛苦的事情，我看美人都还没看够呢。是啊，只怪于他们两个人的颜值太高，再加上两个人的互动虽不是很明显，但是糖分却直接拉满，更别提顾恒全程都是霸道威胁着温浅，各种霸道的发言。最尴尬的是，大家第一次看这剧，觉得这角色特别的不讨喜，可偏偏温浅演绎出了一种无辜又带着妩媚的小妖精，让人根本没办法生起气来，就好像恨不得把全世界都给他，心里也是扑通扑通的跳动着。温浅也就把自己的所有戏份拍摄完毕，剩下的都是其他演员。温浅换好衣服之后，就乖乖巧的坐在位置上，并没有坐下多久，就突然间被人赶了起来。这是谁的位置你知道吗？什么人都敢坐，赶紧起来！这说着，突然间就要把他给拉起。女孩一脸茫然的看着他，但还是不太习惯他人的接触，并没有让他碰着自己就站起来了。请问你有事吗？这是顾恒位置，他不喜欢陌生人接触，你不知道吗？而且你是谁啊？我们之前就没有见过。你是谁？我是女儿的助理，我们小姐过来拍戏了，却没想到看到你这小狐狸精在这里占便宜，是不是不想活了？还真的就是狗仗人势。温浅也大概知道他身份到底是谁，随后又漫不经心的点头。你什么意思？知道了，你还不赶紧道歉啊？难道你就不知道我家主子就是顾恒闹绯闻的对象吗？温浅只是闹绯闻而已，不是真正的对象，脑子是秀逗了吧？难道你就不知道我家主子拍摄的戏是很重要的，到时候要的就是肢体接触，就这样还不产生什么暧昧？你识相一点，赶紧和我道歉，到时候我就不把这件事情告诉其他人，怎么样？让你被人少骂一顿，是你的好意，但我不需要。温浅也挺无聊的，直接坐了下来，这一动就可把人怒，捏起手中的水瓶立马就泼了过去。温浅一时之间没有反应过来，脸上就多了一些水渍。你到底是算什么东西，敢在我面前嚣张？温浅脸色阴沉的用手抹了抹水渍，眼眸特别冷漠的看着他，阴森的几乎想要把人给弄死。这女生有些害怕的后退，似乎有点招架不住这恐怖的场景。你要做什么？剧组的人忙里忙外，没有注意到这场景。温浅也不是什么吃亏的主，打开一旁的红牛，直接泼了过去，液体直接倒在这女人的身上，浑身上下都是满满的污渍。你居然敢动手！那女人不可置信的瞪大了眼睛，恼羞成怒的吼着，看着这女人如此无理取闹的场景，温浅只觉得烦躁，本身脾气就不好，可偏偏还要来招惹自己。他那么稀罕这个位置，那就给他吧。你想要这个位置，你就坐吧，懒得和他在这里纠缠。随后就走人了。这女人被刺激疯了，直接拿起一旁的凳子，非要砸过来。你算什么东西？这凳子并没有砸下来，就立马被人拦住。顾恒开摄当中突然间看到了这场景，心脏骤停，顾不得拍不拍戏，急忙跑了过去护住温浅，对着那女人就是阴冷的一脚过去，狠狠的踹飞。这动静那么大，肯定是有人注意。大家看到这场景，瞪大的眼睛，这绝了呀！完美的武打，有没有受伤？顾恒害怕的心脏都已经快要停下了，捏着女孩子的肩膀的手不知觉的用力。温浅乖巧的摇头，表示自己没事。确定女孩子没事之后，顾恒才狠狠的松了一口气了，暴力的看着眼前的女人，瞳孔暗沉，
导演也急忙赶了过来，自己刚才被这女人给拉着，唠唠叨叨那么久，没有注意到这里的动静，看到这情况，脸色也瞬间阴沉了下来。这到底怎么一回事？是他对我动手的。被打的那小女人不敢指责顾恒，疯狂地看着温情，顾恒则是特别护犊子的把她拉到自己的身后。导演不相信这个娇娇弱弱的女孩子会惹事情，调查监控，现在报警，整一个动作都特别的利索，不给他们任何狡辩的废话。这女人看事情闹那么大，着急的想要拉自己的同伴过来。许小姐，救救我！我是看这个女人坐在顾恒位置上，为了不引起你其他的绯闻，我才把她给赶起来的。赶起来对我不敬，还泼水给我。温浅听着他说的这些话，动作和神态倒也没多大变，因为他说的也确实是实话。被称作许的女人自己也认出来，也就是当初被顾恒气走的女人。这就是代替我那个位置的女人吗？看样子也不咋地嘛，凭什么要把我的位置给其他人？有问过我了吗？知不知道我是投资方？当初你不拍的时候，我们只能是找人拍了，毕竟我们当初合同也说好了，你必须要无条件的配合我们拍摄。既然你不遵从，那我们也没有办法。导演也是特别硬干，我说不拍了吗？我只是当初的身体不好，我就不能休息一下吗？你凭什么把我的位置给一个普普通通的路人？他哪里比得了我？导演几乎快要翻白眼翻到死了，人家现在完全素颜状态都比得过你，更别提你现在浓妆艳抹的。第15章，喝奶茶吗？现在也不管说什么，我们已经快要拍摄完成了，你再继续闹也没有意思。拍摄完成谁规定？温浅倒也是特别淡定的在一旁吃着东西看着戏，顾恒则是站在他的旁边给他护着，长长的眼睫毛微微垂落。不要吃那么多甜的。温浅手上的甜甜圈瞬间就有些不知道该不该吃了，无辜的嘟着嘴巴，最终还是没有咬下去，舔了舔自己的嘴角，随后又漫不经心的打了哈欠。你该不会忘记这部剧还是我叔叔投资的吧？如果我叔叔撤资了会怎么样？让女人特别高傲的抬起自己的下巴，看着这一切傲慢的情绪已经不满到了极致。虽然说当初确实是自己任性不拍了，但是并不代表自己的位置可以让给其他人。自己耍个小脾气，凭什么要被其他人抢走？这不管怎么样是你造成的结局，我们也不会去改变。如果真的是因为这件事情被撤资，那我也无话可说。虽然说他叔叔撤资是一件特别问题大的事情，但是并不代表是可以拿捏自己的把柄。毕竟这部剧投资的人多了去，就算真的没有人投资，把自己全部的家当全部投资进去都没有问题。这女人气的胸口起起伏伏瞪着温情，眯起眼睛在想着这个小贱人到底是哪里来，为什么会能代替自己的位置，而且还那么肆无忌惮地靠近顾恒？你不跟我拍戏，为什么就可以跟着小贱人拍戏？话音未落，就已经感觉到脸蛋特别的疼。顾恒听着他这恶臭的话语，宽大的手掌随之而落下，这清脆的巴掌让大家狠狠地清醒了过来。不少人倒吸了一口气，不会说话就闭嘴。大家对于这一种场景似乎早已经习以为常，但还是忍不住的被震撼到。果然在他的世界里，还真的就没有任何的男女之分。你做的不对，那我就真的对你动手。有什么不爽，你也必须忍着。100%的大少爷脾气，大家也是被看得一愣一愣的。这女人被打的脸蛋都已经麻住，从小到大第一次被人打，而且还是自己爱慕的人，瞬间气得眼眶红起，甚至都想不明白自己挨打的原因，居然只是因为一个女人。越想越生气，越想越委屈，我哪里比不上这个女人了？哪里都比不上。顾恒嘴角勾着冷漠的笑容，瞳孔里丝毫没有任何的感情，说出来的话也极为扎心，一刀又一刀的割在他的心上。大家看着场景，默默的把嘴巴闭上。现在是他们大佬之间的世界，他们这一些小蝼蚁就看看就好了。你还是继续挨打，还是赶紧离开？你一定会后悔的，我一定会让你们付出代价。说这句话的时候，瞳孔特别阴森的盯着温浅，温浅一脸茫然又特别淡定的对视，然后这大公主立马跺脚离开了这小助理，一脸茫然的待在了原地，在想着发生了什么，为什么会这样。而他则面对的是无止境的责问。拍完戏了吗？温浅看着这事情解决之后，好奇的开口，差不多了，有点累，帮我捏捏。顾恒完全就像是没了力气的小奶狗，特别颓废的趴在女孩子的身上，精致的脸庞带着赌气又撒娇的意味，和刚才那一个嚣张跋扈傲慢的影帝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对比。周围的人都没走光，看着这差距的对比，都怀疑自己的眼睛出现了问题。这还真的是一个人吗？为什么在这女人的面前就像是变了个人，从那一个小狼崽变成了小奶狗？这两个人到底是什么关系？情侣吗？但是这出现也太突然了吧，也太光明正大了吧，就不怕被粉丝知道然后闹起来吗？如果害怕也就不会做这事情。导演也算是看明白了，这臭小子就摆明了不打算掩盖这事情，他就是想让所有人都知道他们之间的关系。那这样子岂不是要给网络上的粉丝造成极其大的损害？网络上喜欢他的小妹子多不胜数，几乎个个都是小花痴，在他们眼中，他们哥哥只是为了他们开心，所以才一直保持单身的。现在突然间莫名其妙的多了一个女生在身边，而且是以如此特殊的身份存在，知道之后还不得炸开？知道又能怎么样？他们又不能做些什么。你该不会以为顾恒只是单纯的玩玩吧？导演摇头，就他个人的实力来说，就算不混娱乐圈，他都是让人极为敬畏的存在。顾恒身份一直都挺特殊的，但并没有一个人扒得出来他是哪家大少爷。但从他在娱乐圈这嚣张跋扈的行事风格，却没有受到任何一丁点的迫害和威胁来说，后面的资本力量是杠杠，完全就是娱乐圈的太子爷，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没有人能束缚得了他。大家也是在这里有个潜意识的认为，招惹谁也不应该去招惹这小。周围的人听了之后，也大概懵懵懂懂的点头，表示自己理解。实际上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反正知道这影帝的背景牛逼就行了。温浅白嫩的小爪爪温柔的摸着他的脑袋，那我们去喝奶茶。温浅出来第一时间就是要去喝奶茶，现在也戒不掉。顾恒并不是很喜欢这些甜的东西，但是听他都已经提出来了，
也懒得拒绝。好，两人就这么大大咧咧的出去了。经纪人在一旁看着，随后特别淡定的耸了耸自己的肩膀，一点都不在意这祖宗要做啥就做啥，只要他不发脾气，都是自己的好蛋儿。这祖宗愿意把娱乐圈搞得如同地狱也不是不行，说不一定可以借此这一次机会退出娱乐圈，回家继承家产，那自己也不必在这里辛苦那么多年，憋屈死了。自己是第一个希望自己太子爷退圈，或者是受到所有观众的抵制退圈的经纪人。他之前也是人见人怕鬼见，鬼见愁的存在啊。现在在这里当着一个破经纪人。第16章，我们是情侣，喝一杯奶茶怎么了？顾恒拉着女孩子的手，就这么大大咧咧的走到奶茶店，两人戴着同款口罩，虽然看不出样貌，两人的气质过于出众，不少人的回头率还是很高。我要椰果波波奶茶，你要喝什么？顾恒看着这些菜单，都并非有自己喜欢的，随意，那就不买吧。啊，前台小姐姐都傻住了，场景确实是把她搞得有些不会了。这小姐姐是不是过于敷衍和佛性了？她男朋友只是说了一句随便，但是并不代表不吃东西吧？就这么随意的决定，真的好吗？顾恒还特别认可的点了一下头，前台小姐姐瞬间感觉到自己吃到了狗粮，特别酸得很，但是心里也忍不住的嘀咕着，自己什么时候能遇到这种神仙爱情？但是在一旁的小姑娘似乎有些坐不住，阴阳怪气，你男朋友只是单纯的想要随便喝点奶茶，并不是说不要喝，你就这么随意吗？连一杯奶茶都喝不起。前台小姐姐尴尬的笑了笑，虽然话是这样说，但是人家是情侣，爱怎么着就怎么着，你一个外人也不应该接话吧？而且你怎么看起来比人家还要嫉妒？哦，温前鸟都不鸟他，这种无视感让这女生特别尴尬。为了不让这尴尬的氛围继续弥漫下去，掏出自己的手机，然后让前台多买了一杯奶茶。你女朋友不请你喝，我请你喝吧，不用感谢我。这举动可把前台小姐姐都恶心到了，这是什么意思？人家男朋友需要你来请吗？这不是纯纯的找事情吗？顾恒一直没有开口说没，只是高冷的目视着前方，然后又漫不经心的玩着手机，一点都不在意这事情的发生。没有人理他之后，就感觉到自己像是个跳梁的小丑，一直弥漫着尴尬的氛围。周围的人也是一脸疑惑的看着这场景，觉得也特别的有趣。这一旁的姐妹突然间也加入了这战场，我姐妹请你喝奶茶，你是不是该有些表示？顾恒听着这女人在自己耳边叽叽喳喳的说着话，情绪不满到了极致。接着女孩子的手逐渐带着烦躁，温前很清楚的感受得到，她已经不爽到达了极致，这样子继续下去只会惹起她的怒，所以乖巧的摸了摸她的脑袋，让她稳定下来，很快就会结束了，放心。顾恒狠狠皱起的剑眉，因为女孩子这句话才恍惚的缓和了起来。这两个女生感觉自己丢尽了，因为没有人去搭理他们两个，特别生气的瞪着眼睛，觉得他们辜负了自己的热情。我在说你呢，有什么好说的？我就算是不给我男朋友买，又能怎么样？我们是情侣，我们可以共同喝一杯，有问题吗？我想和我男朋友亲亲，有问题吗？温浅直接特别淡定霸气的回怼，把这两个女生的脸色搞得极为僵硬尴尬。周围的人也默默的在心里鼓掌，就应该这样。对这一些分不清场合的小姑娘一直这样说，简直就是故意找茬。人家怎么样是人家群里的事情，关你一个外人什么事？奶茶也做好了，淡定的拿过奶茶，用吸管捅开，当着众人的面前直接吸了一口奶茶，然后娇嫩的小手拉过男孩子高大的身躯，男孩子也特别配合的低下自己的身躯。女孩利用另一只手拉下顾恒的口罩，并没有露很多，但是大家也可以根据露出来的脸庞看得出来是极为好看的少女。温浅将自己口中的奶茶狠狠地夺了过去，整个动作都特别的利索，也特别的暧昧。温浅本来只是单纯的想要气这两个女生亲一口也就结束，结果下一秒感觉自己似乎想错了，这男人似乎不想让自己走了，下意识的拉住自己的身躯，霸道的入侵。温浅惊恐的瞪大了眼睛，自己并不习惯在这么多人的面前微微拍着他的胸口，让他赶紧松开自己，自己可不想在这里表演什么。两人亲吻了快30秒才缓缓的松开，温浅感觉自己的脸蛋红彤彤的，几乎可以煮东西了。顾恒特别淡定的将自己的口罩带了回去，眼眉当中似乎夹带着一种傲慢的高兴，之前那种烦躁的情绪已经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那一种慵懒的笑容。大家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感觉到特别熟悉，这少年也太贱兮兮了吧，妈的，在这里喝个奶茶也能吃到狗粮，简直就是吐了。而且这人怎么那么不要脸，人家只是亲一口，他怎么还吻上了？这两个人的颜值都好高呀，大家心里都在嘀咕着这件事情，毕竟养眼的帅哥美女并不常见，更何况这事情还有一个戏剧一般的发展，大家吃着瓜也是特别的津津有味。温浅摸了摸自己被咬得有些通红的薄唇，怒瞪着眼前的罪魁祸首，但是又只能是放弃了挣扎。周围的人就感觉狗粮吃的额外的饱，这两个女生感觉到自己的人生受到了极大的侮辱，眼眶红彤彤的，看着这两人气的直接不要东西，赶紧走了，你们实在是太过于欺负人了。扔下这一句话就灰溜溜的跑光了。温浅满脑子都是疑惑，自己什么时候欺负人了？只是单纯的想要喝个奶茶，却突然间被人说小气，然后又惦记自己男朋友，自己这样做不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吗？只是宣告主权而已。前台小姐姐特别开心的竖了一个大拇指，表示他们做法特别的正确。当然这一幕在这一种网络时代肯定是被记录的清清楚楚，网络上早已经发酵，大家纷纷在网络上指责这两个女生就是个绿茶行为，人家群里要做什么是人家的事情，关你什么事？这两个女的屁事，挣脱人家做什么事情和你有什么关系？一天天的吃萝卜瞎操心的，恶心巴拉。不过这俩颜值好高，但是为什么没有正脸照？脸皮真厚。第17章，给陪我参加综艺节目。我怎么感觉这两个人好眼熟，像是在什么地方看过一样，特别是这个男的，我总觉得特别的眼熟。大家都陷入了满满的迷茫当中，因为这样子实在是太相似了。
顾恒温柔地拉着小家伙的手，一直走在前面。温浅太久没有接触外面的世界，所以对所有东西都特别的好奇。两人就像是普通情侣一般，特别淡定自然地走在大街上，两人的手温柔地牵起。我想吃这个。温浅看着屏幕上面这冰淇淋，眼睛忍不住地亮了起来。这部电影看起来似乎特别的好吃，因为特别的有食欲，上面都是零零闪闪的零食。但是由于是网红产品，买的人特别的多。顾恒拉着他的手，淡定地去那儿排队。两人就这么乖巧地排起队来。温浅等着等着就有些困意了，软趴趴地抱着顾恒，整一个动作都特别的自然，似乎早已习惯这般举动。顾恒看着女孩如此疲倦的模样，心间也是微微一疼，随后温柔地蹲了下来。他趴在自己的后背上，下次再吃吧。好，因为昨天连夜拍摄，所以导致现在困意特别的重。顾恒淡定地抱着女孩子的娇小的身躯缓缓离开，周围的人忍不住地看着，心间也扑通扑通的跳动。顾恒眼前这娇小的丫头温柔地放在床上，自己的手掌忍不住温柔地摸上去，感受着这熟悉的触感，心间不断扑通扑通地跳动着。这一切就好像是在做梦，只要自己认真起来，这里的一切就会消失不见。自己并不想要这一种结局，默默地抿着薄唇，轻轻地低下头，一点一点地亲吻着这小家伙，像是对待这世间最为宝贵的珍品。睡觉的时候总感觉有什么小狗狗在舔舐着自己的嘴唇，有些不适应地皱着眉头，随后又忍不住哼哼唧唧地趴在了床上，用自己的被子盖住。顾恒则是淡定地看着温浅的举动之后，也温柔地放弃折腾他的欲望。你介绍的那综艺节目，我答应去。顾恒接通了一则电话，特别清冷地开口。电话那头的人瞬间有些愣住，似乎感觉自己像是在做梦一般，特别惊悚地瞪大了眼睛。你确定要参加明星和素人之间的综艺节目吗？不过我要加一个人，我的老祖宗呀。你要加谁都行，你这流量来参加这个节目直接爆火了好不好？这兄弟特别兴奋地说着，却不知道这完全是给自己挖了一个特别大的坑，没差一点直接把他秒了。这祖宗不愧是祖宗，大少爷的脾气好，过几天你就过来吧，这几天里你可以休息一段时间。顾恒交代完事情之后，又漫不经心地走到女孩子面前，然后抱着她娇小的身子睡着了。温浅大半夜迷迷糊糊醒过来，总感觉特别的热，睁开眼睛发现自己被顾恒死死地抱着，这力度就像是怕自己跑了。看着这男人在自己的面前，眼前的女孩只是打了个哈欠继续睡觉了，两人就这样相拥到天亮。温浅再一次醒过来的时候是被人拍醒的，睁开眼睛之后就看到男人那绝美的容颜。顾恒话都没有说完，就感觉到了一股特别炙热的气息，恍惚过来之时，早已经被人压在身下亲热，口腔里都是他那熟悉的味道，还有他霸道的气息。他所有的一切就像是氧气霸道的存在于自己的世界，缺少他自己的世界就会崩塌。醒了，顾恒放肆过后又特别温柔的捏着他的薄唇，然后细细的按摩着，原本就已经通红的嘴唇被他这么一摸就变得更加的妖艳。女孩气喘吁吁呆呆的点了一下头，表示醒了。那起来吃饭。顾恒做了动作之后，又像是个渣男一般站立起自己的身姿，随后冷漠的扔下一句话，起身离开了。温浅一脸茫然，有些不知道他这些举动是什么意思，但又特别淡然的打了个哈欠。小奶狗的脾气一直都那么阴晴不定，更别提自己无缘无故离开了他3年，他脾气变得更加的阴沉不定了。这句要理解。温浅穿着单薄的睡衣，小脑瓜子有些嗡嗡的，自己昨天穿的不是衣服吗？怎么突然间变成了睡衣？谁换的？这答案也就不用想，也大概知道是谁。温浅小耳朵忍不住的有些通红，但是又不是特别扭扭捏捏，也就淡定的走下去，下面已经做好自己想要吃的早餐。过几天陪我去参加1期综艺节目。温浅突然间发现事情似乎越来越不太对劲，自己越来越出现在大众视野当中，虽然也不算是一件坏事吧，但也并非是件好事。但是为了哄好顾恒，这一切也没多大问题。吃完饭之后，顾恒因为突然间有事，不得不让温浅先回去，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温浅也是一无所知。回到家之后，又特别慵懒的打了哈欠，又突然间看到自己爸妈说让自己回去参加家庭聚会，因为自己爷爷身体好了，要做一次大餐，亲戚朋友都会过来，这是一种风俗，也是一种祝贺。温浅特别淡定的点头，表示自己明白，穿了一身休闲装，也就回去了。哎呀，父亲终于没事了，我这个心也就闲下来了。之前都不知道我有多担心父亲。大叔一脸特别担忧的说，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做了些什么。周围人的脸色微微一变，特别敷衍的笑了笑，可不是嘛，这几个月来都是我们照顾，头发都要白了。叶父在外面忙里忙外，突然间走进来就听到这话，心间不屑，大哥二哥该去外面帮忙了，不要在这里聊天。哎呀，在这里聊天什么的，你去忙不就行了吗？就是我陪这些亲戚聊天也是帮忙，你怎么那么不懂事？我照顾爸那么久，我不能休息休息吗？厚颜无耻，说出来的话都让人诧异。第18章，这3年去哪了？你什么时候照顾爸？都是我老婆在照顾，有照顾的也只是爸出院的当天吧。虽然说自己可以不计较这一些，但是并不代表自己可以将自己老婆的功劳让给其他人，总不可能好处都被他们占。你这话怎么说的？一直都有我们照顾，你看不到吗？我忙里忙外懂个什么？亲戚有些好奇，听说啊，你们安排了私人医院，你们怎么那么有钱啊？当初连个30万都凑不齐，怎么突然间就可以去私人医院了？叶府嘴角忍不住的勾起冷笑，到底为什么连个30万都凑不齐？还不是因为自己的好大哥和二哥连个几万都舍不得出。如果不是自己女儿和那院长有点关系，恐怕自己现在父亲还是在医院受苦，而自己也是为了借钱，头发都白了。哎呀，我和那个院长有点关系，也就让爸进去了。叶县一下子就把所有的功劳全部抢过，这说的话脸都不红的。哎呀，原来你有这么大的实力啊！你怎么认识那么大私立医院的院长？
这可是个大腿啊，能不能让我认识认识？这我也不能呀，人家是院长那么忙，肯定没时间搭理我，我最多也就是让他帮个忙而已，人家能帮你肯定是好的。没想到你居然认识这些人，你怎么不跟我说一说啊？我到时候可不可以也让你帮我和院长说一下？大叔似乎感觉到事情有些不太对劲，赶紧连忙摆手，表示自己只是意外，不敢去多打扰人家。其他亲戚有些失落的点头，表示明白。叶父从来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人，瞬间就厌恶地瞪起了眼睛。到时候被拆穿可真的是一件好玩的事情。原来是这样呀，我怎么不知道叔叔是认识爱福医院院长的？原来爷爷去这医院是因为叔叔你啊！门口传来了娇滴滴的声音，大家突然间被这声音给吸引住，好奇地转头过去，发现门口突然间出现了一个娇滴滴、长得极为好看的女孩。大家一时之间也就愣住，因为这女孩长得好看，而且还特别有气质，也认不出来这女孩是谁。这谁啊？叶父看着他们，像是没见过大世面的样子，哼了一声，随后走了过去，将自己女儿的手拉过。这是我的女儿呀，我女儿回来了。哎呀，是温浅啊，怎么突然间就回来呀？她不是失踪了3年吗？温浅瞳孔特别冷漠地看着这些七大姑八大姨，然后又漫不经心地看着自己的叔叔，看着他接下来应该怎样扯才满自己心意。是，我在外面留学了3年，刚好回来，就是没想到一回来就遇到这事，有点刺激。我们再来说一说，爷爷进这医院，难不成真的是因为叔叔的原因吗？虽然说自己并非是要这功劳，但是并不代表自己的功劳可以让给其他人，毕竟就算不是自己要的东西，也不应该是让其他人碰。这话说的都一样，怎么就都一样了？叔叔不是认识院长吗？为什么爷爷康复的不把院长给叫过来？装逼的时候得看一下自己够不够格，否则就尴尬的存在。那自己就好好的给他们上一课，什么叫做量力而行？人家那么忙，怎么可能有时间过来？你都能让人家免费的为爷爷治疗，怎么就没办法把人叫过来吃一顿饭？还是说你根本就不认识院长？你这话怎么说的？不认识我爸怎么进去？因为是我安排的。你是在搞笑吗？你安排的，你认识那院长？再说了，你离开这里3年了，你怎么认识？他并不相信真的是因为眼前这一个小姑娘的功劳，肯定有其他的秘密。先不管我怎么认识，至少爷爷进这医院是我安排的。既然叔叔说认识院长，但又邀请不过来，那我就把院长邀请过来吧。女孩怎么硬刚，大家瞬间就觉得特别有趣。这事情还真的是反转的让人喜欢。到底是不是你安排的呀？不是就说不是吗？我们又不会嘲笑你。他能安排个什么呀？当初手术费30万，三叔都已经出了25万，剩下那5万让他们俩兄弟平分，死活不肯，几万块钱都拿不出来，怎么可能会安排私人医院？一小伙子特别清醒的开口说着，周围的人也特别忍不住的笑了起来。你说不是就不是吗？又没有人嘲笑你，你抢功劳又被人打脸，你尴不尴尬？就是这些亲戚虽然都是势利，但是也是特别心里清楚的人，不应该发生的事情他们心里也清楚。可能像他有这么一个强势的儿媳妇儿，连钱拿出来都是问题，更别提真的去安排私人医院更贵。这事情和你们说不清楚，你们也不要在这里瞎嚷嚷吵死了。然后恼羞成怒的怒吼着，众人也是被他这举动搞得哭笑不得。他们都没说什么了，反而自己倒是生气上了。你不是说能邀请院长过来吗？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把院长给邀过来。温浅，不劳你担心。温浅啊，你这3年去哪了呀？这3年都没有你一丁点消息，你都不知道我们有多想你。你这3年过得好不好呀？看样子过得也挺不错的。是工作了吗？有没有男朋友啊？这个风波过去之后，这七大姑八大姨又开始了另一个风波，也就开始了攀比。一看是在关心，实际上就是在暗。你这丫头上着上着，突然间就不上学了。你爸交了你那么多学费，简直就是打水漂了。你怎么那么不懂事呢？现在读书好啊！你看我儿子现在都快要考研究生了。他说了，只有考研究生才有好的工作。你这大学都没读完就出去，以后该怎么找工作啊？找不到工作以后怎么养你父母？而且又找不到对象，那可就麻烦了。第19章，这孩子死嘴硬，这女人啊，还是多读书才能找到好老公。你看看我的女儿，就是因为考了研究生，所以找的老公才那么优秀。现在是在一个500强公司上班，当总管。是啊，你现在没读大学，也没有大学文凭，要不要让你表姐给你找个工作呀？温浅，果然一旦有亲戚的地方，就难免是一处战场。这表面是关心自己，实际上就是不断的抬高自己身份，给众人展示自己家庭多美好。不用了，我有工作，你有工作，在哪里工作啊？咱们可不能去什么小地方丢人，你也不要不好意思，我可以让你姐给你找个体面的。毕竟现在没个大学文凭，确实是不好过。自己的工作不体面吗？如果自己工作不体面的话，好像也没有几份工作能体面的。特别无奈的捧着脸蛋，看着这些七大姑八大姨七嘴八舌说的都不停，这巴拉巴拉的听着都烦。你说认识那院长，该不会你是在那里做护士的吧？当护士多累啊，又脏又不好的。没有，你千万别要面子，可以和我们说的，我们都是亲戚，肯定是能帮你。口头上能帮你，实际上暗讽吗？女孩漫不经心的笑了笑，不需要。哎呀，我女儿等一下就过来了。我女儿可是某个博士的徒弟，可有名了，到时候介绍你们认识，给你开开眼界。还有呀，我可以帮你介绍男朋友，就我女儿的师哥，也就才30岁，年纪大了一点点，但是你们绝对般配。这话说的就让人不爱听了，突然间就被门口的一阵声音打断。说的那么好听，为什么不让你的女儿直接嫁给他那个什么师哥？干嘛在这里浪费时间？门口突然出现的少年瞳孔阴冷的看着周围这一些八卦的亲戚，我告诉你们，不想要我骂你们就把嘴巴闭上，我姐不需要你们糟蹋。你这小子什么说话的？我这不是为他着想吗？他没读大学的孩子能有多大出息？能给他介绍都是他的福分。我什么时候说过我没有读大学了？温浅漫不经心地捧着自己的脸，瞳孔看他们的眼神逐渐变得阴冷了起来。你怎么读了大学？你不是中途退学了吗？当初温浅年纪小小的时候考进了京城最好的大学，可把他们羡慕的眼睛发亮。
而且当年还是这学校的校长亲自过来将他收走。虽然说当初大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大家可以清楚的知道，长安大学校长是亲自过来求他进学校的。但是3年前不知道什么原因，突然间就消失在视野当中，大家也不知道去干嘛了，甚至学校那一边也给不了一个安稳的交代，大家就默认这个孩子是被学校开除。我中途没有退学，只不过有事情被安排了，我也没什么时候说过被开除了，大家怎么都以为我退学了啊？你没有退学，那你毕业证在哪？温浅眼睫毛微微的眨了眨，毕业证这东西虽然说不是很重要吧，但由于自己身份比较特殊，也就隐藏了起来，现在想拿出来也确实是一件比较难的事情，现在还不在我手上。亲戚一听，嘴角的笑容瞬间就勾了起来，觉得他就是在唬人的，怎么可能拿不出来？一定是丢不起这个面子。其实你不必担忧，我们会说你啥，谁都会有一个下井期，被开除的也不是一件特别大的事情。叶赫，你脑子有问题还是你耳朵聋了？我姐不是说了吗？毕业证还不在他的手上，我们这不是担心吗？你说毕业证在其他人的手上，那什么时候可以拿得出来？人越来越热闹，特别是刚进门的一个表姐，这一女生穿的衣服的极为高档，手上脖子上都带着华丽的装饰品，生怕别人看不到她的装扮。哎呦，叶玲玲过来了，看样子过得还挺好的呀，这一套衣服下来要好几千吧？叶玲玲享受着周围人投来羡慕的眼神，这哪只好几千都好几万，我男朋友给我买的，怪不好意思。温浅懒洋洋的打着哈欠，物质这方面自己要求并不是很高。温浅妹妹，3年不见，看样子你过得还挺不错的。但是我听说学校那一边查不到你任何一丁点消息，你怎么证明你还在长安大学毕业？叶玲玲特别嫉妒地看着眼前比自己小2岁的女孩，瞳孔满是嫉妒。从小到大她都压自己，不管自己怎么努力，到后面只是她的陪衬品，自己辛辛苦苦得来的东西，在她的眼里就是一些唾手可得的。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可以碾压她的地方，自己又怎么可能放过？查不到很正常，查得到的话问题才是最大。你这话说的挺高深的，不知道还以为你是什么国家重要人员，你所有的资料都被保密了。温浅有些惊愕地抬起头来，你怎么知道？你还真的什么话都敢说得出来？你敢说这些东西是国家机密？难不成你消失的这几年真的为了国家付出了？叶玲玲当然也知道一些大学生在校表现过于出色会被国家挑选过去，但是怎么看都不像是会挑温浅，还真的以为他发现自己身份，没想到他是随口一说的。是啊，温浅特别认真又理直气壮的点头，可把周围的人搞得笑得肚子疼死了。你可别搞笑了，就你这样根本不可能，就算是被国家挑选过去的也能查到资料，除非是特别重大研究。你只不过是一个普通大学生，年纪还那么小，你过去能帮助什么？温浅，可是问题是自己确实是过去，而且这根本就不是年纪的问题，你直接说你犯的事情被开了不就好了吗？就是我们肯定不会嘲讽你的，这孩子死要面子，真的是考虑不周到啊！你别怪你表姐说话不好听，这可是个事实，你别犟。周围的人都是各种各样的议论，根本不相信女孩的话。第20章不会让其他人欺负小奶狗。听着这一些人对于自己的议论越来越多，女孩子能是无奈的捏了捏自己的鼻梁，我并没有被开除，只是单纯提前的去工作，呵呵呵，死鸭子嘴硬，你要这样想，那我也没办法。温浅也不是喜欢计较的人，他们愿意怎么想就怎么想吧。哎呀，外面长得又高又帅的是你男朋友吧？突然间走来一大妈，惊讶的说着，眼睛都是满满的羡慕。叶玲玲也是特别娇羞的点头，长得又高又帅，特别有气质，你们特别般配，谢谢阿姨夸奖，还特别挑衅的看着女孩子的方向。温浅却是一点都不搭理，盯着手机，还是没有得到顾恒消息。这小奶狗去干嘛了？怎么还不见回消息？可能许久也是没有任何一丁点消息。等着等着，脾气也就有些上来了。周围的人说啥也听不进去，果然还是读书好，读书才能找到这么好的，有眼界才那么高，不像某些人读到一半就辍学了。叶赫听着他们说的这些话题，气得怒火上来了，怒瞪着，想要上去找他们收拾一顿，但是并没有上去，就已经被自己姐拦了下来。走进来的却是一位特别有气质的年轻人，年轻人的脸上还是带着得体的笑容，看着周围的人也是一个一个的打招呼，周围的人对他的观赏度就见得上去，这一看就特别的懂礼貌，一看就是大人物，果然不会是我女儿，找的男朋友就是不一样。大家都在夸奖当中，但是视线却是落在旁边默不作声的女孩子身上。大家看着昔日的天才少女变得颓废，心里开心极了，只不过他们这猖狂又得意不要太过于明显。这是我的男朋友，你看看是不是特别帅，比你之前那个男朋友好看多了吧？温浅一听到是自己男朋友的字眼，一下子又抬起头来看了看眼前的男人，确实是个成熟男子的魅力，但是并非是自己的口味，各有千秋，但比不上。虽然说有礼貌是有礼貌，但是非要比较的话，肯定是比不了的。毕竟一个只是普通人，另一个可是自己的男朋友，该护的还是得护。难不成不比你那个只会打架的男朋友好吗？他现在该不会和你一样是辍学的状态吧？自然是比不过我的人，你什么时候比得过？温浅像是被挑起斗志一般，随之冷笑，说自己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说自己的男朋友不可以，毕竟自己的小奶狗不能被骂。你没事的，自己的对象自然是最好的。那男人把叶玲玲拉住，不要让她上去。有事吗？温浅对他有敌视的看着，面对温浅如此敌视的模样，这男人没有斤斤计较，反而是特别翩翩有礼的道歉。道歉完之后也不好生气，就委屈巴巴的给小奶狗发消息。顾恒皱着眉头看着都在自己面前巴拉巴拉的说一大堆小老头，身后还有几个高大的保镖，个个手上都拿着枪盯着现场，而在一旁的少年则是阴冷的盯着眼前这一幕，修长的手指玩着手中的杯子。你在外面已经玩那么多年了，
该回去了。你身上担任的可是重任，你别以为在外面逍遥了那么久，就可以放弃你身上该有的责任。那老头的私生子不是很多吗？何必在意我一个？你们随便拉一个人过去，不就是可以交代事情了吗？顾恒勾勒着极其嘲讽的笑意，看着这些来者情绪并不佳。那些人血统不纯，更不是家族所承认的存在，你才是唯一的继承人。如果你不愿意回去，那我们将会采取最强势的手段。你是觉得这几个废物就可以把我拦着，还是觉得在这里动武会打得过我？既然不是有这可能，但是少爷最近不是特别关注一个女人吗？如果她出了什么事情，少爷也不愿意看见吧？话音未落，前面的茶桌瞬间碎裂，眼前的少年不知何时多了一把刀子，这把刀子直接落在茶几上，这玻璃的茶几碎成几块噼里啪啦的声音，让人听得都有些震撼。而这一切变化，在场的所有人都会有情绪的波动，似乎早已经习惯。你敢动他，我让你全家上下老小无一生存。顾恒这那里就像是淬了毒，让人不得不相信他真的会做到这地步。这些老头额头的汗悠悠的落下，但还是要强镇定自己的情绪。我们都没说要拿他怎么样，只是想单纯的告诉您，如果你没有实力，你想保护的人也没办法。刺了，又是刀子划过塑料的声音。这一次已经有人不淡定，顾恒手中另一把刀子快速的飞了出去，冷不伶仃的划破这老头的衣服，差点就割破了喉咙。周围的人一看额头的汗掉了，连忙拔出枪来，想要镇住眼前这一幕，却又被人拦住了。眼前的人是他们未来的少主，怎么都不敢对他拔枪。威胁我的时候有没有考虑过这个后果？你觉得你是长老的位置，所以我就不敢动你。我这人什么时候讲个规矩了？顾恒优雅大方捏着衣服，缓缓地站立了起来，特别嘲讽地看着眼前这一幕。我也什么时候给你们错觉我特别的好忍？整一个过程都让所有人震撼不已，更是让这一些没见过世面的保镖害怕。就在气场尴尬那一瞬间，听到了手机的声音，还是特别关心。少年皱起眉头，缓缓地打开手机，映入眼帘的是女孩那委屈巴巴的字眼，烦躁的情绪在那一刻消失不见，也不管顾这几个老头在这看似漫不经心又着急的回消息。怎么了？不开心？为什么？有人欺负你了？不是，有人说你只是一个会打架的土墩子。顾恒嘴角忍不住的抽搐，自己高中的时候确实喜欢打架，但是那是逼不得已的，因为总是有傻逼找自己麻烦。最重要的是，有的时候这一群杀手也喜欢光顾。不过你放心，我骂回去了，不会让你受欺负。顾恒原本受的火在那一瞬间因这句话平息了下来，像个二傻子一般笑得特别的开心。第21章嫉妒。看似十分高冷能回复，实际上头上的耳朵都已经立了起来，表示他现在十分开心，但是又遮掩住自己的情绪，并没让其他人发现。周围的气氛微微的缓和，这一群人才狠狠地松了一口气。你什么时候回来？明天。哦，那我等你。普普通通的一句话，在少年的心里溅起一层层波浪。好，刚和小奶狗说完话，就又被这一群人打断的思绪，因为他们一直在那巴拉巴拉的说个不停。月余啊，你在哪里工作啊？月余神态自若，我在新月公司做总经理。哎呀，那多好呀，以后结婚了也不用担心彩礼的问题，我们肯定能给得出的。哎呀妈，我们只是单纯恋爱，没想那么长。叶玲玲被自己母亲说的脸蛋都红了起来，周围的人也忍不住的笑起，都已经是情侣了，那离结婚也差不了多少呀，怎么就害羞上了？大家都在恭维，女孩却没有多大的在意，缓缓的起身，但是并未站起就被人拉住。温浅啊，都已经过去那么久了，院长在哪？应该还在路上吧？到时候可千万别来啊，我们可是准备了好多礼物，要好好感谢。说是感谢，实际上恐怕怎样计算心里都有数，要不你打电话催一催。温浅没有缺催人的习惯，皱着眉头看着他们这举动，也只能是无奈的拨打了电话。大家都傻住了，没想到他真的敢拨打电话，而且看样子倒也挺认真的，这可把他们整得不会了。一群人忍不住的在一旁窃窃私语，这怎么真的打电话？难不成真的认识吗？我怎么就没有听说过？这丫头该不会是唬我们的吧？不管怎么样，看一看就知道了。温浅打电话过去，了解到他突然间有个会议需要拖延一段时间，大概明白的点了点头，需要开会，会晚点到，该不会不来了吧？真的认识还是假的认识？你直接跟我们说的，别在这里卖关子，爱信不信。嘿，这小姑娘脾气怎么那么大？我们只是说说而已，脾气怎么还上来了？难不成是被我们拆穿恼羞成怒了吗？一群老太婆嘴巴碎的，一天天不整事非要在这里找茬。叶赫嘴角勾着冰冷的笑，一天天的就知道攀比，我们怎么就搞事情了？这不是你姐说认识院长吗？我们得好好感谢一下这人吧，可惜人都没找着，我们怎么感谢？说不定就是在故意骗我们呢，我们就不是在担心了。你家孩子话都说不好，你们现在怎么那么担心呢？之前我住院的时候也没见你们那么伤心啊，现在那么担心，之前干嘛去了？打酱油去了吗？他们现在都是打着算盘的，如果是认识的话，他们可能会借着这机会攀上关系，如果不认识也是没事，反正故意找事找自己姐麻烦，这样想想就更加难以忍受着屈辱。可惜自己每一次发脾气的时候，自己姐总是出现把自己给拦住，面对自己姐的威严，自己也不敢多说什么，只能是委屈的听从。叶玲玲更是得意洋洋，从小到大第一次有这么碾压温浅。走到爷爷的房间之后，她亲眼看着这老头对温浅爱护有加，这嘴角挂的笑容时时刻刻洋溢在脸上，而自己的心却是冰凉的很，不管自己怎么努力，永远都没办法有他在爷爷位置的依。从小到大，爷爷喜欢的只有他。温浅特别认真的听着自己爷爷和自己说的那些琐事，说着这事情自己听的早已经有千百遍，但还是特别乐意。毕竟这自己爷爷除了说这些，也没办法接触到新事物，也就你能听得了我这老头子说的话。这小老头似乎也知道自己容易打扰到人，委屈巴巴的，你想要说什么我就听什么。温浅掰掰好一橘子放在自己爷爷的手边，
这一次多亏了你。不过丫头，你和院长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不是合作什么东西啊？虽然说自己的接触面不是很广，但是终归还是个教师，敏感度还是特别的强的。没有人会无缘无故的帮助自己，更别提这院长总是一副笑呵呵的模样。算是吧，自己也说不清，索性也就点头，表示都一样。讨论开心没多久，却又被一群人打扰的好心情。爸，你看看，叶玲玲回来了，还带了男朋友回来。叶爷爷一听，眼睛瞬间就亮了起来，自己找男朋友带回来的呀？好啊！爷爷激动的几乎快说不出话来。自己这几个丫头终于长大，要准备找人了，可不是嘛？找的男朋友优秀的很，可是个研究生，而且还是在全国500强公司做总经理，确实好，这不比半途而废的人好吗？叶爷爷本身还是挺开心的，结果一听到他损的是自己宝贝孙女，瞬间脸色变得更像，特别不开心的皱起眉头，觉得他实在是没有分寸，作为长辈居然说出如此无理的话，更何况是当着客人的面。半途而废说的是什么意思？谁跟你说我孙女半途而废？不懂的就不要说，免得惹人笑话。叶爷爷很少生气，但一旦生起气来，没有人敢顶嘴，都是一个劲的抿着嘴唇，生怕这老头不开心。这大妈也是不开心的皱起眉头，自己女儿哪里不如这小丫头，非要偏心，可让自己闺女受委屈了。我也没说谁啊，干嘛那么激动？他不是说认识那院长吗？现在邀请人过来都邀不过来，真的是丢人死了。院长不过来吗？叶爷爷觉得不太可能，临时会议耽误一点时间，很快就会过来了，这样就好，可不能让人家笑话了。这可是帮了我们家大忙，怎么就帮了我们？真的认识吗？还是只是口头上说说而已？我被救的我心里没数吗？还需要我跟你说？自己快要被这大女儿给气死了。第22章，这就是我经常跟你说的大佬，我这不是保持怀疑的态度吗？看不得自己到女儿嘴碎他，赶紧走，自己看着他心烦，这可把这大妈气的脸不是脸嘴不是嘴的。出去外面之后，又开始了添油加醋的搞事情。顾恒出来之后，便发现大家的眼神特别的不一样，总感觉自己像是什么罪人。你不认识就不认识，干嘛要撒谎？你这谎撒的，大家都不开心，你都不知道大家都在等着院长感谢。你现在说他不来了，我还高兴了那么久，一而再再而三的道德绑架，成功的惹怒了女孩子，皱起眉头，瞳孔阴冷的看着他们，直接拆穿。你们是真的感谢，还是准备借这一个关系，好好的准备找个后门？你这话怎么说的？我话怎么说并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我这人脾气不好，希望各位不要忘记。而且就算是真的来了，也和你们没有任何的关系。怎么就没有关系了？就在他们几位吵闹当中，门口像是传来了小轿车停下的声音，大家有些好奇的转头过去看望，结果发现车上来的都是一些不认识的人，这一些人穿衣得体，像是有备而来。这些人是谁啊？我怎么不认识？是新来的亲戚吗？还是谁的男朋友？这老头那么老，也不像是什么新的亲戚，难不成是什么院长吗？看到这个小老头的那一瞬间，大家有些震惊的瞪大的眼睛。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他们刚才说的那些话可就尴尬了。没想到这院长真的过来了，请问这是温浅小姐的家吧？处院长刚刚处理好事情，就这着急急的过来，额头汗都来不及擦。被问的那人只能是呆呆的点头。我应该没有来晚吧？因为刚才开会了，耽误了一点时间。处院长心里还是特别担心，害怕叶教授对自己印象不好的。没有，屋子里的人听到院长过来了，这着急急的就走了出来，睁开眼睛一看，确实是个不认识的人。这大妈不开心的皱着眉头，戳着自己女儿的手，这到底是不是那个院长？叶玲玲手上的衣服都快要捏破，自己哪敢承认这确实就是那院长。深深的吸一口气，强制性的让自己先冷静下来。得到了自己并不想要的答案。这大妈的脸皱的就像是南瓜一样，这怎么可能？他们怎么可能认识这些大人物？一定是假的。你仔细看看，这到底是不是真的？我都说了是真的，你还要问？叶玲玲现在的心情也不好，再加上她非要这么质问，脾气瞬间上来了。这大妈的脸色臭了。温浅慢慢悠悠的从门口走了出来，处院长一看到就着急的走了上去，特别有歉意的擦了擦额头的汗。不好意思，因为有事情耽搁了。没事。温浅知道作为医者肯定是没办法安排固定时间，自然不会要求多少，更何况他是救过自己爷爷的命的。看到他并未责怪自己之后，也狠狠地松了一口气，随后又看着众人，你就是那个院长吗？处院长特别紧张的点头，表示自己是的。大家看着这小姑娘的眼神瞬间就变得不太一样了，其中有不少人倒吸了一口气，还真的认识啊。一些比较多事的大妈想要搞清楚这到底怎么一回事，处院长是怎么认识小文的呀？按照道理来说，这丫头都已经辍学了，接触不了这么个大人物，但是看样子确实是认识，而且他们还特别的尊敬这小丫头，是因为一些工作情况。工作情况？她也能跟你一起工作吗？众人吃惊的瞪大的眼睛，似乎不愿意相信自己耳朵。处院长郑重的点头表示，确实是这样。虽然温浅小姐年纪比较小，但是知识层面比我们还要渊博，很多时候我们还得依靠温浅小姐。这话落下来，无疑就像是深水炸弹，把这些原本想要嘲讽女孩的众人搞得迷茫了起来。这简直就像是在做梦一般。处院长是什么身份？那可是全世界排名前10医院院长，就单独这一个身份都极其的让人惦记。就这么一个高贵的身份，他居然都如此的谦虚，说有很多事情还要请教这小丫头。那这小丫头的身份岂不是要比这院长还要强吗？她不是半途辍学了吗？怎么可能接触得到你们这种大人物？其实你也不必撒谎的，我们都是亲戚，肯定不会嫌弃温浅。二嫂在一旁听着特别不是滋味，她不想要风头给这小丫头，就是看不惯。我并没有谦虚，而是说了个实话，大家也别那么激动。处院长也是个聪明人，大概也猜得到叶教授在这受到了排挤，自然是要好好的给叶教授出气。这小丫头很厉害吗？确实很厉害，比我这院长还厉害。一句话把这一群人哽咽的不会说话。月余刚刚从房间出来，就看到了处院长，眼睛里满满的愕然。
特别恭敬的上去打了招呼。处院长、副院长也没有想到会在这里看到岳瑜。岳瑜，你怎么在这？岳瑜尴尬的笑了笑，表示自己来这里见女朋友父母。处院长瞬间忍不住的笑起，哈哈哈哈！你这臭小子，终于要脱单了，确实是一件可喜可贺的事情。我可要和你父亲好好的吃一顿饭。处院长来这里是有什么事情吗？我是受温浅小姐邀请的。岳瑜一脸震惊的瞪大了眼睛，温浅到底是什么身份？为什么叔叔对他态度如此的恭敬？温浅你也认识吗？这就是我老是喜欢跟你提起的大佬。你这臭小子，以后看到他可要恭敬你啊！岳瑜脸色逐渐越来越难看，自己确实经常听到处院长和自己提起的一个人，但是没想到这大佬年纪比自己还小，而且还是自己女朋友的妹妹。最重要的是，自己经常听到自己女朋友说这个妹妹已经被辍学不读了，现在都笑到不明。可是叔叔又跟自己说，这就是他经常提起的大佬。特别风中凌乱的看着这一幕，差点都不知道该怎么反应。第23章，委屈的小奶狗特别一言难尽的看着眼前的女孩，神态有些恍惚。这真的就是叔叔经常提到的大佬吗？特别不自信的询问了几番，最终得到的答案还是肯定的。我本来是想找一个时间让你们认识，没想到你们居然那么有缘，这样子我还少了一些人情。说这话的时候还特别兴奋的点头，是吗？岳瑜只能是强制性的让自己冷静下来，优雅的点头，表示自己理解了。温浅也是微微一笑，随后又漫不经心的起身，周围的人也傻住了，特别是那大妈脸色难看的都可以吃人的，自己的女儿的男朋友的身份那么高贵，居然要对这小妮子如此的恭敬，这无形之中就是打自己的脸，而且被打的是噼里啪啦的响。黑着脸看着这一切，原来真的认识院长呀，是我们多虑了。温浅果然是有本事的，不愧是从小学习都很好，这话听着都特别的让人觉得嘲讽。之前还特别搞事情，现在突然间又夸奖上了，怎么就有这么大的区别？叶爷爷看到院长进来之后，也特别高兴的道谢。处院长哪里感受得住，点头表示这是自己应该做的。吃饭的时候，大妈忍不住，温浅，你说你去工作，难不成是去医院工作吗？你去工作怎么不和我们说一声？在那么大医院里工作，和我们说一说，有什么事我们可以找你，方便多了呀。果然人总是喜欢占便宜，现在发现挖不了苦了，那就又要开始阴阳起来，以为他去当了医生，害怕让他们托关系，所以才不告知。这样一想，心里就又不平衡了，都是亲戚帮一下又没什么。对啊，你和我们说一说，我们又不会让你强行做些什么。你这孩子也太看不起我们了吧。不管怎么样，最终还是会有人吐槽的。而这时候处院长也是特别尴尬的笑了笑，温浅小姐并没有在我们医院工作，而且我们这么小的医院也容纳不下温浅小姐，这什么意思？这一群人就不淡定，那么大个医院居然说容不下，那她身份到底变得有多大？都分不清这是在谦虚还是说真话。这一群大妈骂骂咧咧的瞪大的眼睛，似乎不愿意相信这一个结局。但是不管他们怎么不愿意相信，都是这般。这件事情我也不敢说，大家也就不要为难温浅小姐了。我能帮助是我的荣幸。这些话可把这一群人搞得满脑子都是疑惑，骂骂咧咧的抿着嘴角，现在是完全搞不清到底怎么一回事。这小姑娘的身份什么时候变得那么牛逼了？这么大个院长居然对她的态度如此恭敬不说，似乎还特别害怕着什么，这可把周围的人心勾得痒痒，非要知道这3年这姑娘去干嘛了。但这姑娘还是笑而不语，一直不搭理这一群人的问题，只是说去工作。今天是爷爷身体大好的日子，不必纠结我去哪了，大家吃好喝好。爷爷，等一下我有事情会先离开，到时候我再和你说。好。叶爷爷看着这情况也是特别头疼，点了一下头。你走的时候和我说一声就好。这一群人莫名其妙的被打了脸，而且是啪啪啪的响，特别不开心的抿着嘴角，脸臭的不要不要，特别头疼的看着这一切发生，但又无济于事，心里膈应的很。这无形之中的装逼才是最绝的。岳瑜看着女孩子的瞳孔逐渐深邃起来，皱起眉头，在考虑着她的身份到底是什么。这和叶玲玲说的完全不一样，在她的口中，她的妹妹就是一个特别不懂礼貌、粗俗又不爱听教的精神小妹。可自己今日一见，并非她口中那般，反而像是知识渊博、性格冷淡、不愿意与他人接触的高人。再加上有自己叔叔的关系，本人的层次一定是不平凡。更何况自己叔叔对他的态度也是让自己摸不着头脑，毕竟自己叔叔在国际上都是极为有名气之人，可偏偏对这一个小姑娘如此的恭维，甚至觉得是她的荣幸。看来自己以后又不得不在意这个关系。温浅走了之后，亲戚还是忍不住的在一旁窃窃私语，在猜测着她的身份。这小姑娘这3年去干嘛了？怎么感觉怪怪？那么牛逼的人物都对她那么恭敬，真的是该死！我刚才还落井下石了，她该不会惦记上我了吧？这可不能呀！这都怪玉玲，不是她带的头，我也不会去挖苦人家。玉玲就是那个大妈，瞬间就忍不住的炸毛了。你们的事情关我什么事？还不是你们非要做的？你该不会像个傻子一样非要找茬对吧？又没有人强迫你。众人的脾气也是特别的炸，一看到这战争快要挑起来，那也是各种各样的推辞，最终零零散散的没让这事情发展出来，否则又是一场腥风血雨。但是大家心里肯定都有意见，这一件也是特别的微妙，也是经过这一次的事情，大家也不敢去小看这一家，嘴角都是带着这特别讨好的笑容，生怕自己有什么不妥，让他们对自己有不好的印象。叶父看着以前对自己一脸不屑的众人，已经开始讨好自己，情绪也是一言难尽。果然他们善意的并非是这一层亲戚关系，而是能否给他们带来利益，但是也不是什么愚昧之人。自己这种情况也是因为自己女儿才带来的，所以也就没有消费。毕竟如果自己帮自己女儿欠了人情，那就真的不好说了。温浅坐在回去的路上，刚想要进房子，突然间就被人拉了过去，随之而来的是特别紧凑的呼吸声，嘴边都是满满的熟悉味道。除了一开始嘴巴有些麻之外，其他还是比较能习惯的。
所以一脸呆萌的用手碰了一下自己的嘴角，随后看着这有些委屈巴巴的小奶狗，颓废的嘀咕着：“终于回来了，你不是说明天吗？现在过12点了。”顾恒理直气壮地抱着女孩，娇小的身子，坚挺的鼻息，轻轻地触碰着女孩的脖子。第24章有些痒。女孩子被他这动作弄得脖子有些痒痒的，无辜地眨了眨眼睛，然后又特别无奈地抱着顾恒：“我脖子有些痒。”顾恒特别沙哑地嗯了一声，瞳孔也有些闪烁，随后张嘴咬了一口。温浅感觉到自己脖子微微的刺疼，有些惊恐地用手捂着脖子，小脸蛋鼓鼓的。果然他就不安好，干嘛咬我脖子？我有些累。答非所问，一直趴在女孩子的脖子上，男人哼哼唧唧的，像是在撒娇。女孩子看到这情况也无可奈何，只能是乖巧地抱着。两人就在走廊里抱了许久，最终才缓缓地开门。我给你煮一点糖水。看到他的情绪和状态不佳，心疼的给他去弄一些广东糖水。顾恒皱着眉头，似乎并不是很想让他离开自己的身边，手还是拉着，生怕他下一秒就不见了。我只是在厨房这里可以看得到我，似乎早已经知道他心里想的是什么，特别无奈的说着。也是因为他这一句话，手才缓缓的松开，而他则是趴在沙发上，静静的看着女孩在厨房忙里忙外。虽然说自己并不会做饭，但是做甜水这方面还是特别有天赋的，而且做这东西比做饭简单多了。将这些糖水准备好，放入砂锅，随后就感受得到自己背后那炙热的视线跟随着自己。温浅只能是深深的叹气，随后转过身去看着趴在沙发上乖巧的盯着自己，委屈的就像是小奶狗，看似平静，实际上身后的小尾巴几乎都快要摇断了。顾恒表情特别的冷漠，但是这眼眸的深情是骗不了人的。温浅靠在门上看着他，嘴角勾着淡淡的笑容。顾恒似乎被这一幕看得有些不适应，默默地转开了视线，抿着薄唇。这小奶狗的耳朵也悄悄咪咪地红了起来，但是表面还是要故作镇定，装作一副不在意的模样。温浅无奈地叹气，总感觉自己再不去理他的话，他都快要蔫了。女孩走了过去，顾恒眼巴巴又特别期待地盯着女孩，如果有尾巴的话，肯定会在疯狂地摇动。温浅动作特别温柔地将她脑袋抱在怀里，娇小的手指轻轻地抚摸着她的碎发，温柔如水的嗓音在耳边特别优美的响起。好了，摸摸。顾恒被抱住的那一瞬间，感觉到自己的身躯逐渐僵硬，似乎没有想到自己可以得到这一个温柔的怀抱。在那一刻，头顶的呆毛瞬间就缓缓地垂落了下来，故作坚强的眼神也有些脆弱，抿着薄唇。顾恒吞咽着口水，并没有开口说话，但是抱着他的手却越来越用力。以后有我在，谁都欺负不了你。温浅承认自己确实是动心了，这也是他第一次对人如此的心动。就算是过去了那么多年，还是没有忘记在自己人生里最闹腾的小奶狗。谁欺负你了？温浅一直都在安抚着这小奶狗的炸毛，想让他别那么辛苦。谁都欺负不了我，除了你。顾恒说这话的时候有些受不住的委屈，什么样的委屈和困难自己都可以扛下来，唯独是他自己没办法。一旦失去了他，自己的人生就好像是失去了所有的目标，做什么都没有任何的意义，而自己只能是个小丑。温浅瞬间也是特别心软，也是认认真真的道歉，表示自己错了，以后会注意。顾恒傲娇的哼了一声，这么可爱的举动竟然是没有任何的情绪波动。糖水煮好之后也是第一时间盛了上来。顾恒并不是很喜欢喝甜的，但是如果温浅亲手做的那就不一样了，因为知道他不是很喜欢甜的，所以反的糖也不多，但是由于放的糖不够多，所以自己吃得到也是挺无趣的，毕竟喜欢吃甜的是自己，用脑过度之后总是喜欢用甜的补充能量。顾恒自然也知道他放的糖水比较少，随后就起身走进了厨房，将糖水放了进去，在走出来的时候又是一碗满满当当的糖水。女孩手中的那一碗糖水被缓缓的抢走，温浅有些迷茫的看着眼前的少年，似乎不知道他这举动到底什么意思。喝这个？温浅眼睛微微的眨了眨，又特别听话的喝了一口，发现自己想要的味道。两人喝完之后，顾恒又递过来文件，里面的内容是参加综艺节目要注意的事项，而自己的身份则就是那个普通人。顾恒自然是明星，两人就是要共同去参加这综艺节目，你就不怕你粉丝知道吗？顾恒，他们知道和我有什么关系？本身就不在意这些东西，所以他们到底知不知道会是怎样的反应，都和自己无关，最多损失的也是自己的利益而已。毕竟自己背后的公司本身就是自己的。温浅对于这些东西并不是很了解，他不在意的话，那自己也不必去想那么多，不能和你发生肢体接触，不能过于暧昧。顾恒听着这些，眉头死死地皱了起来，咬牙切齿，怎么听都特别的不顺耳，默默地记着这一个规则。下一秒，自己手中的东西被抢走，然后这少年特别暴躁地把这文件给撕了，而且撕的是稀巴烂。这些东西不必记着，因为不可能会遵循的，不是你给我看的吗？拿错了，你就和平常和我一样相处就行。温浅疑惑地歪了一下脑袋，总感觉他变化好大，但又特别乖巧地点头，表示自己明白了。顾恒同意参加这明星和素人的综艺节目，已经燃爆了所有粉丝，粉丝们眼睛都在火冒星光报名参加，他们要好好的参加这次综艺节目，然后要接近他们的偶像。不是吧，不是吧，我们哥哥居然要参加这种综艺节目了吗？是这节目组故意宣传还是恶搞的？我的天啊，这样子也太刺激了吧，性格那么冷淡的一个人居然会参加这综艺节目，确定不是被绑架了吗？不知道有哪几个幸运儿被选中，这样子就可以去看自己的偶像。我并不愿意任何一个人接近我们哥哥，任何人接近我们哥哥，我绝对会忍不住的拿起我的键盘。第25章，他不配。他们不愿意让这事情发生，但又祈祷自己就是被选中的那些人，他们都在祈祷着自己可以成为哥哥的幸运儿，却不知道他们这一些期望都最终会落得打水漂。当然，这些话也是后话，参加的素人也早已经是节目组内定好的，其中并不包括温浅，毕竟这是人家影帝非要加进来的。
节目组也察觉到有不一样，所以也打算要好好的把握这一次机会，好好营销。日子一天天的过去，在大家极为期待当中，也开始了参加综艺节目。这综艺节目与以往的不同，就是以直播的模式，特别真实的呈现给大家。一开始自然是要分开的，营造大家并不认识的场面。出现在素人的时候，就特别的尴尬。毕竟这超高的颜值和截然不同的气质在当中额外的出众，再加上女孩子漫不经心的神态，自带疏远的气场，让大家也不得不敬而远之。来参加的素人一共有5个，3个女孩子，2个男生。很明显，这2个女孩子特别的不对头，似乎还特别敌视对方。在八卦中知道了原因，因为他们喜欢的偶像是彼此的死对头，自然是没办法良好相处。另2个男生长得也特好看，颜值也并不是很差，特别的清秀。其中一个男生比较开朗，和各位缓和着气氛，只不过面对温浅就有些支支吾吾了，因为总感觉像是在关公面前耍大刀。不值一提，温浅也是特别温柔的点头应对了他的撮合，相处还算是可以。你叫什么名字？温浅，你喜欢的偶像是谁啊？顾恒。你也喜欢顾恒啊？不过也是，喜欢他的人多了去，我也挺喜欢的。其中一个女生特别开朗的笑眯眯说话，温浅也是点了点头表示理解。倒是另一个女生就特别反感的皱起眉头，就你还喜欢顾恒？不得看看你配不配？是我们姐姐的，我告诉你，你最好安分一点，不用理他，他就是个脑残，一天天的就知道磕 CP， 人家影帝也没有承认自己和你姐姐的感情啊，每一次都是你自己那姐姐唱独角戏，我看着都尴尬。你什么意思？他不承认也没有反驳呀，这不就是已经很好的证明了吗？应该不会再嫉妒吧？我第一次听见人家不承认就是承认，你怎么不说全世界都是你家的呀？2人吵得不可开交，唯独女孩倒是特别淡定，谢谢，我有自知之明，不需要你提醒。女孩听起来特别软弱，没有任何力气的反驳，在众人当中却感觉到了最有力的反驳，因为女孩似乎都没有将这事放在心上，只是单纯的当做了玩笑，这般大气度可把另一个女生气得嘴脸都要扭曲了。那2个男生也是笑而不语的勾起嘴角。顾恒自然是跟一群明星聚在一起，2个女明星和3个男明星，2明星的装扮都特别的华丽，倒也不像是来参加综艺节目的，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来参加走红毯。其中那明星穿的衣着鲜红亮丽，生怕他人看不到，装扮也是特别的浓，这眼睫毛长的都可以当扇子扇风了。看着顾恒一个人独坐在星际上头，缓缓的扭着屁股走过，娇滴滴的语气，顾恒，自从我们上次合作之后就没有见过面，你最近过得好吗？说着就要自己坐到旁边来。顾恒瞳孔发黑，像是要将这人拉入这无尽的地狱，盯着他的动作，拳头逐渐的握紧，下一秒似乎就要迸发出怒。这场景让现场的气氛极度的尴尬，那女明星做也不是，不做也不是，众人都看着下不了台。我和你很熟吗？对不起，没印象，我不习惯和陌生人坐在一起，麻烦你去另一边。顾恒冰冷的话语丝毫没有任何一丁点可以商量的意思，周围的人自然也是听得一清二楚，但也是习以为常的勾起冷笑。这女人还真的是不自觉不死心，非要过去蹭着热度，也不看看自己能不能受得住。人家娱乐圈的太子爷能肯定不能受你这一个女明星的三流伎俩。我们之前是认识的呀，那时候我还跟你聊过天，你是不是不记得我了？不死心的非要扯上关系，实际上根本就没有任何机会。你是听不懂人话，还是说非要我对你动手？你才死心！这一次是真的发怒，就连导演都被吓了一大跳，着急的过来把这2个人拉开。虽然说他确实是要绯闻热度吧，但是可不想要把这事情给搅黄了。好不容易拉了一个流量的财神，总不可能惹生气了。这女生看着导演给自己的台阶，咬着牙齿忍着痛下来。顾恒这太子爷的臭脾气也再一次向大家证明脾气有多大，不少人也是特别无奈的摇头，表示这太子爷的脾气大到没边了。随着导演的一声令下，也开始了直播模式，两边的直播是在不同频道，但节目组也很贴心的将这2个频道切换在一起，想要关注哪个频道都行。一开始当然是要问一些彼此性格喜欢的东西，随后又向大家介绍。明星这一边自然是没多大好介绍，毕竟都是家喻户晓的存在，但是大家还是特别喜欢看，看的还特别的津津有味。等到素人采访，大家也是保持着羡慕又嫉妒的态度。哎呀，我当然是我们艾丽姐姐的粉丝呀，我们艾丽姐姐那么漂亮，那么善良，怎么可能会没有人喜欢？我也希望我们艾丽姐姐可以和顾恒有感情发展。这一句话惹来了一阵怒喷，粉丝听着就恶心，这完全就是故意拉的 CP 关系，我他妈吐了！就你姐姐也配？我就没有听说过你姐姐和顾恒有关系的，这也不能怪我们吧？顾恒身边的绯闻那么少，除了我们姐姐以外也没有其他人，我没说他们能在一起也不是不行。我们哥哥绯闻少，但是并不代表你姐姐就是我们嫂子，而且就她这阵容脸也配，成功的给我整吐了，甚至都不知道这东西往哪吐。别来恶心我们哥哥，我觉得他们挺般配的，觉得他们俩般配的观众还挺多的，不知道是水军还是真的粉丝。第26章与众不同。其他数人采访完之后，大家也没有情绪多波动，倒也挺正常的，唯独采访到眼前的女孩子，大家眼睛一亮，甚至感觉自己的眼睛是不是出现了问题，这确定是一个素人吗？而不是超级大明星。眼前的女孩子连妆容都懒得搞，但这几乎好的让人怀疑人生。这精致的五官就像是上帝精心雕刻的物，就连这皮肤都好的没有一丝丝的毛孔，这水灵灵的大眼睛带着睿智，谈吐也是让人觉得特别的有文雅，是个渊博之人。这采访那人也莫名其妙的心动上，第一次采访普通人，心脏还扑通扑通跳，还不知道以为自己是在采访哪位巨星。请问你喜欢的偶像是谁？顾恒。果然我们的影帝的魅力很大，女孩子基本都喜欢呢。那你喜欢的是他哪一方面？这些问题当然是随机发问，毕竟喜欢影帝的理由实在是太多。
温浅思考了许久之后，最终歪了脑袋，特别认真的开口：“喜欢哼哼唧唧的让人哄他。”主持人，参加节目的素人，哈，在线看直播的粉丝，嘎。这一句话完全就把所有人的情绪都点到了最迷茫的场景，就好像自己是在做梦，而不是来观看这真实的综艺节目。是我耳朵出现了问题，还是他把对象认错？顾恒什么时候会哼哼唧唧的让人哄了？顾恒性格就是酷拽上天，就是把娱乐圈闹个鸡犬不宁我都相信，我可不会相信他会哼哼唧唧的让人哄。这女的该不会是有妄想症？虽然说我也很想要这种场景发生吧，但是做梦和痴心妄想还是有区别。你能相信顾恒性格那么拽的人会趴在一个人的怀里哼哼唧唧奶唧唧的让别人哄吗？绝对不可能，不可能！如果他会变得那么积极的话，我直播一口气吃10桶饭，格局小了，我直接表演裸奔。其实粉丝的反应也并不是很大，毕竟喜欢影帝的人多了去包容性大一，也就当着这姐妹想要这种幻想而已。主持人也是聪明的圆场，看来顾恒影帝给你们的性格太过于霸道，让你们不得不产生的幻想不是幻想。温浅一脸无辜的皱起眉头，认真的反驳他的话，这可就让主持人特别尴尬的愣在原地，一时之间也不知道该怎么说。这一次网友可就没那么好心了，忍不住的皱起眉头，有些想要发脾气。我就无语了，这女的到底要做什么啊？给台阶不下也就算了，还非要搞事情。她该不会真的以为影帝会那么奶吧？你还真的以为是他女朋友？我可以看得到他平时是怎么样的，本来还挺喜欢他的，现在就已经莫名其妙的嫌弃上了，无语到了极致，脑子指定有些毛病，赶紧去医院看看吧，不要幻想不该幻想的东西。主持人又开始了，转移了话题，希望不要被骂得太惨。那你喜欢他哪些代表作？温浅有没有最喜欢的？还是说都喜欢？主持人的额头汗都掉了下来，因为他看着女孩子那迷茫的眼神，就已经发现不太对劲。该不会这小女生连一部剧都不知道？那她怎么敢说是喜欢顾恒的？气场已经逐渐变得焦灼了起来。网友也发现了不对劲，在网络上已经骂翻天了。我的天，他一个代表作都说不出来，他是怎么敢说喜欢顾恒？这节目组就那么欺负人的吗？找了一个女生随便就应付我们粉丝那么多，随便找一个都好呀。我简直就是整吐了，这综艺节目该不会就是故意来搞我们哥哥的吧？第一次看到那么下头的综艺节目，怎么不死去？这女的没想到那么恶心是故意的吧？我们哥哥那么火，就算不是粉丝也能说出1、2个呀。我还没有看。温浅特别认真的回答，顾恒作品那么多，而且都是大火，就算没有去看，平时也会接触到吧？没有。温浅一脸无辜的眨了眨眼睛，自己工作的这3年，外界所有的联系全部封闭，根本没有接触的机会，别提外界的娱乐新闻什么的，就算是家人联系都是寥寥无几。主持人都觉得这个小姑娘是不是故意来找茬的？怎么可能不知道？毕竟这作品火到国际边去了，你总不可能工作在山卡拉地方吧？温浅此时此刻听到他的心声的话，绝对会特别眼睛亮的点头表示，他猜对自己工作的地方还真的就是鸟不生蛋的山区。当然，这个话题已经不能继续聊下去，因为继续聊下去怕粉丝直接炸，把他们大本营给炸了。特别草率的聊了一些之后，就已经赶紧让他们去会合。明星和素人见面会肯定是让大家特别期待，毕竟可以见到自己的偶像，怎么可能不激动？众人都是奔赴着自己的偶像过去，素人都特别激动地表达着自己的喜欢，倒也像是什么相亲大会。最让人瞩目的就是那一对，那女生就好像是见到了自己的奶奶一样，哭着跑了过去，疯了，一般表示着自己的感情，这也太假了吧？就算是找到自己亲生母亲，都不至于那么激动。这尴尬的让我抠出魔法城堡，这一定是找的演员，我已经看不下去了。拜托人家见到自己家的偶像激动了怎么了？你们干嘛嘴那么多啊？如果是我见到这种偶像，我肯定也会激动的哭起来的好吧？不过与众人特别与众不同的那一对就是温浅和顾恒，温浅也没有着着急急的冲了过去，而是一脸好奇的看着他们几个人如此激动，认认真真的思考着自己要不要也学一学。在他想当中，就已经被人敲了一下脑袋，在想什么？疼！温浅特别疼的用手捂着自己的额头。第27章，他看完了。顾恒微微一愣，随后又特别贴心的用手摸了摸脑袋，百齿红唇当中吐了一句对不起。此动作已经惹起了众多网友的震撼，瞳孔不断的收缩起来，像是感觉自己耳朵出现了问题，不可思议的瞪大的眼睛。是我耳朵出现的问题，还是我耳朵出现了问题？这不应该是真的吧？顾恒什么时候脾气那么好了？我怎么不知道？这确定还是我们看到的那凶残的影帝吗？一定是我出现了幻觉。网友们感觉自己特别的震惊，一时之间没办法接受，这应该是导演安排的节目效果。大家不要被蒙蔽了双眼，一定是这样子的。大家特别呆呆的点头，心里到底是不是这样想就不知道，只能是用这种方法来麻木自己的心理，要不然也说不清怎么一回事。可是他们没有想到的是，现场的人都已经傻住了，不敢相信的瞪大的眼睛，忍不住的倒吸了一口气，实在是太过于刺激了。顾恒什么时候对女生那么好过？之前对女生态度那个叫恶意，难不成他们是认识？大家发觉的情况不太对劲，也就多留了一个心眼。艾丽倒是有些坐不稳的，特别不甘心的咬着嘴角，恨透了这一切。这明明应该是自己的，热度和注意力应该是自己的，轮不到这小贱人抢走。看着顾恒笑意融融的模样，心情有些嫉妒。为什么自己不是他心目中的主角？为什么不和自己这般互动？导演组的人特别麻木啊，这位祖宗爱咋地就咋地，只要他能配合拍摄，那是什么都好。他们一共设计了几款不同游戏，第一关是智力问答，大家对这方面有些期待，毕竟他们在网络上宣传的就是什么学霸人设，现在这举动无疑就是搞事情，想要看看你是不是真的学霸。这一上来就搞得那么刺激，导演组真的不怕得罪人吗？我记得好多人说自己是学霸吧，这应该能检测得出来谁是学霸谁是学渣了。嘿嘿嘿，
我刚才去查了这些素人的所有资料，我发现个个都是大佬，把我给震惊到了。5个人当中有1个是研究生，2个是准备考研究生，其中1个是985、211的大一新生。除了这美人以外，大家都是学霸，这会不会很尴尬？果然，节目组是要搞我们哥哥，不找真粉丝也就算了，居然还安排了一个学渣，简直是给恶心到了。也不知道是怎么想的，是把我们粉丝当傻子伺候了吗？一时之间，皮囊就成了无用之物。果然还是要知识渊博才对，你们也太过于绝对了吧？说不定人家是扮猪吃老虎呢。别下定论那么早，得了吧，不可能的。网友纷纷摇头表示并不可能，毕竟粉丝的实力大家还是能明白，查不到的那只能证明他是真的没这个本事。艾丽姐你放心，我一定不会让你丢面子。让女生特别激动地抬起自己的下巴，这完全是给自己开后门，到时候自己要好好的表现，让大家震惊到出风头就是自己。艾丽也特别庆幸自己找的这素人是个学霸，心中也是特别欣慰着，点了一下头，觉得这事情基本也就稳了。顾恒，要不要我给你换一个？好像这有点对你不太公平。这女人还特别喜欢找存在感，一脸善解人意的模样说着。顾恒眉头微微皱起，觉得这女人是真的烦，明明已经不想搭了，总是出现在自己眼前妨碍自己。不需要，真的不需要吗？这样子的话你们会输掉，我们都是朋友，不会在意。顾恒感觉自己耳朵出现了问题，看他的眼神逐渐变成了白痴，从来就没有相信过自己会输这一方面，甚至自己都不需要出手。你可以说他情商特别的低，但是你不能说他智商低，智商这一方面没有人可以碾压他。忍不住的想起自己那时读高中的时候，他将国际队的学生打得怀疑人生，以望尘莫及的分数差距较大碾压其他国际学生。如果到后面不是为了顾及两国的情面，恐怕分数会以0封顶。就好像他在那就是属于这领域绝对王者，谁都无法打败他。他在那领域里闪闪发光，闪烁出来的光芒无人能敌。希望你们不要输得太惨。顾恒特别愉悦地勾起嘴角，微微地眯起眼睛，就好像是遇到什么好玩的东西。大家也好奇，顾恒这个自信是来自哪的？难不成是他自身的实力吗？可是尽管是这样，大家还是有些不太相信，影帝是在自暴自弃吗？这样子也太让我们心疼了吧！都怪节目组随便安排了个人，其他人都是那么牛逼，越来越看不下去了。我们哥哥完全都是在受气，把我给气死了都。这节目就赶紧倒闭，而且这女的看起来就讨厌，没本事干嘛来参加这综艺节目，害我们哥哥丢脸。艾丽背对的台阶都不好下，一脸疑惑地看着顾恒。既然你不需要的话，那还是算了吧。走的时候还特别温柔地看着温茜，这位朋友可不能拖后腿哦。温茜小脑袋微微地歪了一下，随后点头。节目组也就开始了提问，因为是要搞事情提问的问题，自然是千奇百怪。已知某一营养级生物同化量为1000 kJ， 其中95通过呼吸作用以热互吸散失，则下一营养级生物获得的能量，或者说下一个营养级同化的能量，或者说流入下一个营养级的能量，最多为 A 200 kJ，B 40 kJ，C 50 kJ，D 10 K。好家伙，我这题目都看不懂，就让我选择，这他妈是智力，这完全是要人命的吧？节目组根本就不是想要智力比赛，这完全就是杀人啊！本来还挺有精神的，突然间看到这一道题就困了，也不知道怎么一回事，有点像是回到了高中，这谁能答得上来？D。就在大家有些焦头烂额时候，突然有人淡定的开口啊！主持人都已经傻了，自己刚说完答案都没有过去3秒，这小姑娘怎么就突然间给出答案了？最重要的是，这小姑娘说的答案是正确，这该不会是蒙的吧？节目组根本不可能把这资料露出去，回答正确，其他人的眼睛瞬间变得闪闪发光。这怎么那么快啊？是蒙的还是猜的呀？还是说提前知道答案？我看都没看完，人家都已经回答出来了，谁能确定他是已经看完题目？第28章刁难，粉丝都已经傻住了，他们最不看好的女生居然第一时间做出了选择，而且看样子还特别的轻松，一点都没有任何的问题，这应该是蒙对的吧？大家不用震惊，其他人也是有些震撼，点了一下头，这实在是太过于刺激了。36加38 sin 30加22 1 2加3 tangent 45，最终得到的是这一道肯定是算术题，大家也是看的头都要炸了，看着特别的刺激，眼睛都是水汪汪的亮了起来。这样子简直就是妥妥的考试现场，送出来其实也挺简单的，但是当然是需要一段时间。就算大家以为会安分个1-2分钟的时候，又想起那特别熟悉叫滴滴的嗓音。18，主持人、现场观众、看戏的网友，顾恒则是一脸宠溺的看着这一切，微微的挑起自己眉头。果然，他但牵扯到这领域就是100%的王者，谁都抢不走他的风头。这真的不是泄露答案了吗？我拿出手机都没把这东西输进去，他就已经给答案了。我觉得完全就是给他一个人答案，研究生都没那么快的给出答案，是不是过分了？是真的离谱。主持人说完才没有过去几秒钟吧，他就真的给出来了。网友特别不相信，觉得这一定是在搞事情炒作。节目组又被骂得死死的，只不过这一次节目组已经麻木的瞪大了眼睛，怀疑自己的耳朵出现了问题。自己虽然是要热度，但是不是傻子呀？如果那么明显的话，自己还做，这不就是冤大头吗？而且这怎么看也不像自己的操作吧？这很明显就是人家有这实力。不过他们爱骂就骂吧，到时候后面被啪啪打脸就好了。你怎么那么快？你确定看完问题了吗？那女生特别焦急的站了起来，瞳孔有些不甘心的眯起眼睛，她不愿意相信自己会被输给那么一个普通人。看完了，你看完就有答案了，要不然……温浅特别一脸疑惑的看着他说这话，特别的理直气壮，这模样可把网友搞得哭笑不得，差一点直接哭死了。要不要那么嚣张呀？是不是过分了？咱们低调一点呗。但大家不知道为何倒也挺喜欢他这脾气。虽然说我怀疑他得了答案，但是他这一脸无辜又霸道的样，我好喜欢呀。
呆萌呆萌的想拐回家，一副理直气壮的模样，让我特别的恨不起来。果然长得好看还是可以的，换做其他人，我早已经举起键盘来骂。面对他，我只能说姐姐低调一点，到时候我们骂得轻一点。那你跟我说一下这过程，你不会吗？温浅看他的眼神逐渐变得怜悯了起来，似乎没想到有人会不会这道题。观众被他这表情搞得肚子都快要笑炸，他这表情让我笑得肚子都疼，一脸无辜的样子，就好像是在说，你真的不会这道题吗？这道题很简单的，你怎么就不会呢？妈的，要不要那么侮辱人呢？不会怎么了？这不是很正常的吗？网友气愤的想要砸桌子，但是大家也想要一个答案，看他到底是不是真的得了答案。我当然会这道题，你赶紧给我做过程。顾恒听不得有人这样命令自己的女，瞳孔阴冷的盯着他，可把那小姑娘吓得瑟瑟发抖。就在大家以为这影帝又大发脾气的时候，女孩子微微的摸了一下他的手，暴躁的影帝的脾气瞬间就被安和了下来。都是直播，大家看得一清二楚，粉丝都麻木的瞪大的眼睛，怀疑自己眼睛出现了差错，肯定不是真的。绝对不是真的，怎么可能是真的呢？影帝这种暴脾气的人，怎么可能会让人摸他的手呢？而且为什么就是摸一下手就可以安抚了呢？一定是假的，不可能是真的，一定不是真的。我出现了幻觉，各位是不是？我觉得就是这样子，这女人一定是在占我们影帝的便宜，不能被牵着鼻子走。但是大家都看得出来，这确实是在安抚他们这暴躁的影帝，让他收敛起脾气来。最重要的是，他们公认脾气最大的影，居然还真的听话照做了，可把一群人嫉妒的面目全非。温浅也是特别爽快的将答案全部给解析了出来，做完之后还是一脸担忧的看着那小姑娘，如果你不会的话，你以后考研该怎么办？这句话到底有多爽，只有网友才知道。网友几乎都快要笑破肚皮了，用着最无辜的语气说着最扎心的话，让女生看着整一个准确无误的过程，极度的红的眼眶，始终不愿意接受这个事实。主持人让他们坐下来之后，又继续了其他问题安排，结局很明显，无一例外的全被女孩子承包了所有答案。到后面发现自己做的确实有些不对，女孩子都默默的让其他人做答案去了，这两个人就特别乖巧的在一旁聊着天，悠悠闲闲的，一点都不把这事放在心上，就差嗑瓜子了。没见过有人放水放得那么严重，嘴角都忍不住的抽搐。我知道要放水，但没想到是这般放水啊，这是不是太侮辱人了？我笑得肚子都要疼死了。还有人这样操作，他们是不是一点都没有把这事情放在心上呀？其他人有些下不了台，尴尬的笑了笑，最终还是以碾压的成绩赢得的第一次比赛，而且是真真正正的实力。主持人看着节奏越带越大，只能是无奈的说了一句，大家不要误会了，我们节目是不可能将问题给泄露出去的，这样做对我们来说毫无意义。这确实是真真正正的实力，而且我们一共准备了1000道题，只挑出50道，每一个题目都特别的难，就算是背都得背到明年。主持人出来解释之后，网友默默的把嘴巴闭上，果然还是牛逼的人，我不相信，除非你让他自己做一道，我们出一道题，你选一个让他做。刁难的事情接踵而来，第29章都拿到了，要求确实有些无理，先不说这样有没有礼貌，再说人家也没有这一个义务，但是这事情闹得那么大，热度在上面根本停不下来，还是头疼的去请问。温浅完全知道这件事情之后，有些疑惑的眨了一下眼睛，似乎有些疑惑，他们为什么要怀疑一些东西？不是很简单吗？当着众人的面开口，这些答案不是随口就可以知道的吗？网友听到他这一句话，瞬间就忍不住的炸毛了。什么叫做不是随口就可以知道？这东西很难的好吧？难道他就不需要思考吗？难不成他就是个变态吗？虽然说这样子打击很大，但是我还是忍不住的骂人。你这样子羞辱我们真的好吗？如果你有这一个实力的这样骂我，也是特别的伤心的。我求求你自己收敛一点，人生第一次被这么羞辱，我特别的生气。你最好有这个实力，否则的话我会忍不住的骂爹骂娘的。这也太离谱了吧！说真的，我都没见过这么离谱的事，眼睛都快要瞪出窟窿来了。他是不是过于猖狂了？但是他这个样子我真的好喜欢，完全拽上天，我又奈何不了他的模样，瞬间就忍不住的心动。节目组特别尴尬的笑了笑，从来就没有见过这么狂妄，但是内心又没有办法，谁叫人家有这实力，默默的尴尬点头，希望他能接受这个条件。女孩看了看导演组，似乎挺为难的，也就点头表示自己同意了。女孩同意的那一瞬间，导演组狠狠的松了一口气，终于可以顺理成章的打人的脸，自己才没有泄露题目。本人已经同意了这一次的节目挑战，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看待。粉丝们一脸刺激的盯着这一幕，希望能得到不一样的题。主要是他们也太少能见到这么刺激的节目，直接光明正大的同意了，一点都不着急，就好像只是参加的比赛一样。节目组随机在里面挑选了一些问题，问一些问题，有的特别有难度，有的是特别简单，但是女孩总是对答如流，一点都不慌不忙，就好像是来玩似的。网友们就已经傻住了，这算个啥？他们连题目都没有看完，人家小姑娘都已经答完了，而且还特别淡定的看着他们，似乎在说还有题吗？没有我就撤喽。这些题目真真实实的就是从网友的提问当中随机挑选的，希望大家不要说是炒作，我们节目就秉承的就是真实。这巴拉巴拉的说了一大堆让玩意，网友特别无奈的惊掉了下巴。如果之前还可以说人家是有答案的，那现在就是被啪啪的打脸，只能是哑口无言的承认人家有这个实。但是正是因为承认有这当时对，才更加震撼。果然人与人之间还是有差距，你一道题不会，而人家却做了出来。我的老天爷，这些题目有的是高中知识，有的是大学知识，甚至有的是国际性难题。这小姑娘一下子答出来也就算了，看样子连压力都没，瞟了一眼就有答案。就算是学霸也做不到这样吧？人家学霸好歹也要看几分题目啊，他是完全不放在眼中呀。最诡异的是，不管什么题目他都对答如流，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完全就是把所有的学习资料全部背下来。
这几个人能做得到？这提问的不仅仅是一些问题，更是学问眼界，可他都完全对上，这不是纯纯的打击人吗？节目组为了真实性，还采访了这位研究生。研究生尴尬的摇头，表示自己也没有那么大的知识储量，毕竟这东西要看，算计需要时间的。而眼前的小姑娘只是瞟了一眼就已经有了答案，他们的知识层面并不是在同一个阶段，甚至自己连她的影子都赶不上。这恐怕是我老师也没办法那么快的给出答案，毕竟我们只是普通人，不是机器。他能做到这般程度，确实是很牛逼，而且很厉害。原来是这样。主持人尴尬的点头表示理解，其实他知道这小姑娘牛逼，但没想到牛逼到这种程度掉的研究生，一点都不慌不乱，面对这一些质问，也是特别淡定的回对。正因为过程都是利索，让人害怕。我根本就不是看一个娱乐的综艺节目，而是看最强大脑，这算个啥？这不就是蠢蠢的来打击我们这些普通人吗？我看着看着，突然间就跪了下来。不要问我为什么，因为这实在是太牛逼了，牛逼到我情不自禁的佩服。我和我妈看的综艺节目，我妈突然间踹我一脚，说人家参加的综艺节目都能那么厉害，而我什么事都没干，却像个废物。主持人看着这热度节节上来，也中心主题围绕着她的身上。温浅小姐的知识层面如此渊博，就不知道就读哪所学校？温浅，我已经毕业了啊！所有人有些懵逼了，那么年轻就毕业，难不成就读了本科就走了吗？那这样子未免也太可惜了，不禁就感到有些可惜。这样子是不是过于随便了？拥有那么厚的知识，为何不去读研究生博士呢？温浅特别无辜地眨了一下眼睛，思考了他的话之后，又无辜地开口说话。哦，那些东西我已经拿到了。这一句话就像是炸弹扔在了水中，瞬间溅起一层又一层的波浪，让所有人震撼地瞪大了眼睛。他们像是走在路边的狗，突然间被人狠狠地踹了一脚。是我耳朵出了问题，还是我眼睛出了问题？怎么敢说的？那么小的年纪就已经读博士了，我不相信，绝对是假的假好吧？我绝对不可能相信，他一定是为了糊弄我们故意装逼的。大家不要被欺骗了，我从来就没有听说过那么年轻的博士。问一下他是哪所大学，大家去查一查不就好了吗？大家特别认可的点头表示可以，主持人也只能是照做。询问他哪所大学，听到你还说了这大学名字之后，瞬间就麻木了。这不就是最好的大学吗？而且这所大学可是有严格把控的，是国家重点注重学院，几乎就是由这些人才推动国家的经济科技教育这方面的飞速发展。网友们都已经傻住了，在思考了许久之后，怀疑自己耳朵出现了问题，左拍拍右拍拍，结果还是有疼痛感。第30章差一点就相信了，网友特别悲愤的去查这资料，结果发现这所学校还真的有他的名字，瞬间瞪大了眼睛，还真的有他的名字，而且似乎还真的挺牛逼。进来这所大学的时候，已经在国际上惹起腥风血雨，我好像见过他在一次国际联合比赛当中，他好像是得了第1名，吊打了国际好友，到时候再往网络宣传的沸沸扬扬的，最终为了不影响两国关系，还是故意放水的。故意放水的演技实在是太差，所以就上了热谈，网友纷纷不相信，但是还有人把这一切全部放到了网络。那国际比赛大家关注度并不是很高，但是因为这综艺节目的缘故，大家的流量自然是被吸引过去观看起当年比赛。当年的女孩还是一个未满14岁的小屁孩，这小屁孩特别淡定的站在比他大好几岁的人群当中，一点都不怯场，乖巧的等待比赛开始。年纪小小再加上颜值超凡，大家自然是特别注意。这小家伙就连导演都忍不住的给他镜头。原本以为这小姑娘就是一个送分题的小对手，结果大家在后面发现这小屁孩简直就是阎王爷，跟他对上的人无一例外全部被打击的体无完肤。看着这一些数据一次次的拉开，而小姑娘却是特别淡定的望着，不慌不忙，可把网友给整笑了。这是不是太具有侮辱性了？人家着急的额头汗都掉下来，结果他却是一脸淡定的牛啊！我承认了，他确实是牛的，我就是个小菜鸡，一个超级菜的菜鸡。人家14岁参加国际比赛，我14岁在那玩王者荣耀，两人的差距咋就可以那么大呢？他14岁就可以独自一个人参加国际比赛，吊打那么多人，而我只能是佩服的。原来那牛逼人物就是他呀！那时候我哥也去参加了这比赛，但是最终灰溜溜的败了回来。但是回来的时候和我们说起了这件事情，他特别的激动，说这小姑娘乱杀，我以为他在夸大事实，现在我才知道这摆明的就委婉了。对，而且那一届的问题特别的刁钻，完全就是故意刁难的，但他还是以碾压性的差距拉开。我看了国际的那一些问题，然后再看了看他在节目里做的这些，瞬间就特别的了解了，人家根本就不屑看答案好不好？人家只要瞟一眼就可以知道答案，怪不得影帝那么不担心，原来是有原因的呀。不过我有些好奇，为什么他只是在大学里待了不到2年就已经没有任何的消息？不知道呀，有没有同校的学生给我解释解释，他这几年在学校里做了啥？应该特别牛逼吧？我是这学校的，但我没有听过他，也没有知道过他的名字，好像是真的耶。除了他之前参加过的比赛，还有姓名、基本资料，其他的根本找不着。难不成那几年根本就没有任何的成就吗？啊，而且他的资料里特别的怪，除了大2之前数据可以查到，其他的根本找不到。难不成被开除？可是他不是说他已经拿到研究生和博士了吗？如果拿到的话，学校里可以查得到吧？除非他在撒谎。所有人都哽咽住了，不知道应该怎么说，总感觉怪怪的，又说不清哪里怪。温浅似乎也猜测到他们会问这些问题，但是自己也没办法给他们答案。再说了，他们愿意相信就相信，不愿意相信那就算了。他们相不相信问题都不大，你那么小的年纪就拿到研究生和博士，那为什么资料都不显示？国家机密，嘿嘿嘿，原来是不愿意说了，那我们也不追问。
网友也觉得他只是单纯的开个玩笑，特别不在意的摆手，算了，人家有这个实力就好了，大家不必揪着不放。就他这个样子也好意思在这里秀，之前年纪小拿着那些成绩又能怎么样？之后比普通人还不如，什么都没有，浪费了那么高的智商，还不如给别人呢。我也觉得之前那么牛逼，为什么之后却了无音讯？这种人不配拥有那么高的智商，那你们怎么办？实在不行就报警了呗，我支持你们哦。人家又不一定一直做天才，人家不能放松一点吗？人家想要过什么这样的生活，和你有什么事情？笑死！你怎么知道人家没有成就？就算人家后面没有成就，人家之前的成就也比你们这些键盘侠高。人家为过国家争光荣，你们能为国家做什么当键盘侠吗？道德绑架总是那么的让人恶心。温浅并不知道自己的惯性惹起了社会如此的讨论，淡定的打了哈欠。第二项的是运动，就是要将篮球逐个投入篮筐，这个任务比较困难，基本就是要依靠男生。顾恒这一边肯定是没有任何的问题，可是艾丽那边基本就是特别尴尬，因为是2个女生。艾丽有些害羞的走了过去，满眼睛都是期待。顾恒，我一个人投不进去，要不你帮一下我呗？我和你不熟，而且我和你是对手，帮你赢就是让我输，我不习惯当输的。顾恒特别有默契的走到小家伙的身后，特别凶的说着，可是他这凶凶的模样，让大家莫名其妙的感觉到特别的奶，莫名其妙的就戳中了自己的心。怎么回事？怎么会那么奶？好像是找到主人的小狗，特别狗仗人势。卧槽，你说的好有感觉，我完全想的就是这个样。我们哥哥不奶才怪。温浅好像刚刚说了，顾恒特别的奶。该不会真的会被说中吧？我们只是朋友帮一帮，不会怎么样。我都说不认识你了。顾恒烦躁地皱起眉头，和他什么时候是朋友了？直男癌没救，怎么感觉他是在着急撇清关系，害怕什么人误会啊？对，那个人就是我，他怕我误会，所以在撇清关系呢。如果他不是在我怀里再和我解释，我差一点就相信了。第31章，我不承认。粉丝是死活不愿意接受这一个事情，但是这东西就发生在眼前，好像不愿意接受就显得特别的有力无气，所以他们心里觉得这一定是为了节目效果才会发送的福利，一定不会因为这个女人，绝对不可能。顾恒大直男的发言，大家都已经习以为常了，毕竟他这祖宗脾气，娱乐圈全部人都知道，没有人放在心上。只不过他这有些奶声奶气的发言，确实是有些震惊到了他们，实属是有些想不明白他会说出这话。如果不愿意就算了，我不会介意的。什么叫做不会介意？就算你介意又能怎么着？人家就是不愿意搭理，怎么着？你不会还要给我整吐了吧？一开始还挺喜欢他的，现在莫名其妙的就有些反感。人家只是不同意，你反而在这里装起来了，又不是你谁，人家跟你又没有其他关系，就有些莫名其妙。温浅全程都特别淡定的看着一切，因为他知道这小奶狗不会同意。他之前看到女生靠近他都会烦躁的皱起眉，像是遇到了什么敌人，恨不得清除，又怎么可能会那么乖巧的和其他女生相处？你刚才为什么不拦着我？你是觉得不在意吗？顾恒把这女人给赶跑完之后，就又特别恶狠狠地盯着女孩，眼睛都是满满的委屈感，咬牙切齿的模样，怪可爱的，把女孩整得有些一脸茫然。大家也莫名其妙的从当中感受得到她的委屈，就像是谁欺负了她，一般心里有些控制不住的心动。是我出现的问题吧？为什么会变得那么奶啊？这一定是假的，一定是我眼睛出了问题。他们不愿意相信那么高冷的影帝会变得那么乖巧奶唧唧，而且就像是小朋友这样争风吃醋，这样子谁能招架得住？完全就是洗脑的存在啊！你不是会自己解决吗？温浅小脸蛋都是满满的疑惑，难道你刚才就没有任何一点吃醋的感觉吗？顾恒简直要被他这大侄女的性格气疯了，完全就是来故意把自己给气死的，自己也想不明白为什么会喜欢上他这种大侄女，一个根本构不成威胁的人为什么会吃醋？果然是有文化的人，说话就是不一样。顾恒一瞬间被说的毫无脾气，都只能是傻傻的瞪大了眼睛，想生气吧，但又说不出来为什么要生气，心里憋屈得很，最终哼了一声就转身离开了。整个过程让粉丝看得一清二楚，怀疑人生的摸着下巴。虽然说我已经做好他防了，准备了吧，但是这也太让人猝不及防了吧，能不能让我歇会儿？这太离谱了，顾恒这个表现很不好呀，总感觉他们是有一腿的，我心要碎掉的感觉。她该不会就是我们的嫂子吧？不会吧，不会吧，该不会就是我们顾恒的前女友吧？该不会就是那飞机场那个女生吧？我的天啦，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好像什么事情都说得明白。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我不愿意相信那个渣女人配不上我家哥哥，我哥哥是永远单身，都不可能做这些事情。这女的根本就配不上我们哥哥，好不好？不要在这乱点鸳鸯谱了，看了就烦。一开始的时候，粉丝已经察觉不太对劲了，但是他们心里又想着应该问题不大，现在真的出了这情况，又糟又急，都不知道该怎么表达自己此时此刻的心情。顾恒当初混娱乐圈的时候，全凭佛系的性格，当初新侦探去挖他一脸不屑的表示不去参加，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原因，他突然间又同意了。但是大家可以在一次采访当中了解到他有个初恋，而且很爱这初恋，至今没有忘记。但是这初恋却因为某种原因与他分手。顾恒对于自己的感情从来不掩饰，但是大家也只是把这初恋当作死了。顾恒这些年不近女色不语色，女明星炒绯闻，让大多数的粉丝都极其放心。可是现在突然间你跟我说来了个女的，是他前女友，而且他们要旧情复燃，肯定是不能接受。我不接受他们感情复燃，就算他就是顾恒初恋，这算什么东西？抛弃了那么多年，现在又过来参加这综艺节目，不就纯纯的恶心人吗？事情都没有下一个定论的，说不定是个乌龙呢。大家先别着急。温浅又察觉到他发脾气了，也不在乎自己是在综艺节目当中，缓缓地走了过去，特别乖巧的用自己的小手戳了戳他的脑袋。顾恒坐在一旁一言不发，高冷的就像个霸道总裁。真的很生气吗？顾恒，好吧，是我的错。顾恒，论一个人的傲娇可以到什么样的程度？
女孩最终是无可奈何的在他耳边窃窃私语，不知道说了什么，某男人才缓缓地挑了一下眉头，嘴角勾勒出一抹笑容，随后也就同意了。大家虽然并没有听到说了什么，但也可以猜测得出来，绝对不是一件好事。节目组也就开始了第2轮的节目表演。篮球这方面女生肯定没那么熟练，顾恒运动这一方面根本没有任何质疑的可能，大家也是感慨的点了头，表示太可以了。顾恒高大的身躯拿着篮球面对篮筐，特别淡定的投入，姿势标准，动作帅气，就算是打篮球好的男生都不得不佩服，这荷尔蒙直接拉爆表，不少妹子口水也哗啦啦的流了下来。有这么帅气又会运动的男朋友，简直就是一大幸福的事情，幸福感直接拉满。果然不愧是我老公，帅的一批口水都要流下来，这也太帅了吧！这投篮姿势标准的，一点都不像业余的。温浅运动这一方面并不是很感冒，但是对于篮球还是比较熟练的，因为那时候这小奶狗总是喜欢打篮球，也喜欢拉着自己和他一起打，自然也比较熟悉。顾恒又投中了几个，看着女孩拿着篮球发呆，走了过去，我们来比赛一下，看谁投得多。第32章，争取第2、第3。这动作可把主持人还有观众都搞懵了，难不成还要欺负一个小姑娘？女孩看了看自己手中的球，也有些难得的心动，自己太久没有接触这些东西了，可能有些不太熟练，但是玩一玩又不会怎么样，所以就特别乖巧的点头答应了。如果赢了，你要听我的。不可能，顾恒一点都不会认为自己会输。艾丽看不下去了，因为他们之间的互动，自己看着特别心里不舒服。这样子是不是太欺负女孩子了？她只是个普通人，怎么可能比得过你运动细胞那么强的你？怎么着也比你强？这一句话完全就是妥妥的扎心啊！这不就是故意来搞事情的吗？人家想要秀一下存在感，然后你就说人家弱的一批，他怎么玩都比你好，一瞬间脸黑的不要不要。如果不是为了热度差一点，都快要破口大骂。这是一个正常男人该说出来的话吗？在他的心中，难不成真的就没有什么叫做怜悯吗？笑死我了，我就没见过这么硬刚的，不愧是影帝。这小绿茶要做些什么都没有，我们哥哥不吃这一套。温浅拿着手中的篮球在手上转了几圈，动作帅的一批。这一个漫不经心的动作就是特别的戳中人心，特别是女孩又缓缓的将篮球拿捏在手心上，眼神特别犀利的对准篮筐手上一用力，这圆滚滚的篮球就这么落入了框里。这动作堪称流利，这是不是3分球这么远的距离，他就这么投进去了？是不是有些离谱？应该是我出现了幻觉吧？她一个女生怎么会有那么大的力气？一定是假的，该不会这距离不够吧？这好帅啊，怎么突然间就被勾引上了？他不是我情敌吗？怎么办？我被情敌给迷到了。温浅身上穿的是特别利索的休闲服，所以运动这方面不成问题。这矫健的身姿不断的在操场上奔驰，手中的篮球就像是他的宠物一般听话，投出去的篮球特别懂事的全部进去。手臂完美的线条，再加上这精致的脸蛋，大家不由自主的就被吸引住了。这很明显就可以看得出来，这女孩子就是一个练家子的。我一开始以为这是故意刁难人家，现在我才知道是我太过于土狗了，不知道人家那么牛逼。一个女生打篮球可以牛逼到这程度都很少见，更别提她投了那么多个球，一点都不累的样子。终于知道为什么要和她打赌了，是我也招架不住呀。温浅本来是队伍之间的比赛，结果被他们2个人整成了个人秀，大家的视线就眼巴巴地扣在他们的身上。虽然说我喜欢的人是顾恒，但我还是觉得我喜欢温浅，我想让这个小姐姐赢。你们都是黑粉，好吧，我也喜欢，粉丝可期待了，眼珠子都是亮亮，他们不敢眨眼睛，生怕他们一走开局势就发生了变化。2人的投篮都名列前茅，基本就是不分上下。最重要的是，他们已经连续投篮下去50多个，这臂力恐怕都有些受不住。更何况他们基本都是在3分球的范围内，男生还能理解，但是女孩子有那么强大的臂力，实属特别难得。这样子该不会到后面都是靠体力的吧？这也太 man 了，眼睛都亮死我了。某种意义上来说他已经赢了，但是我们哥哥实在是太变态了，也不懂得什么叫做手下留情，实在是毫无办法。温浅一共投入了70多个球，手臂难免有些酸痛，认输吧。顾恒特别眼巴巴地看着女孩，眼睛都是冒着光芒的，这样子他就可以答应自己2个条件。温浅摸了一下自己的下巴，思考着自己赢的几率会有多少。你赢不了我的，你的篮球都是我教你的，你体力再好也比不过我。顾恒沙哑的嗓音里充斥着自豪，对着女孩的耳边轻轻地开口说着，我总不可能让徒弟超越了吧？这性感的薄唇说着撩人的话，粉丝眼睛微微抽搐，不敢相信这在撩人的是顾恒，特别震撼的瞪大了眼睛，这一定是他们出现了幻觉，肯定不是真的，一定是假的。这是什么话？什么叫做你的篮球都是我教你？这不就是妥妥的爱情吗？他们真的是一对，我的天啊！顾恒说这话的时候笑得也太明显了吧，我怎么就没见过他对一个女生那么温柔？一定是我出现了幻觉。为什么那么高冷的影帝会对着一个女人动心啊？他根本就不配，配不上，赶紧走。顾恒什么时候教过人家打篮球了？一定是假的，一定是为了节目效果，一定是这样。懂事的粉丝已经开始了自我欺骗，不愿意相信事实。小女孩的小脸蛋鼓鼓的，最终毫无办法耸了一下肩膀，最终选择放弃。果然一开始她就是算计好，那好吧，呵呵呵呵。主持人看着他们2个终于停了下来，嘴角忍不住的抽搐，然后看着这几乎拉开的分数比，陷入了迷茫。他们一个人的分数都可以比得上人家2个人的总数，这怎么玩呀？粉丝觉得这一次的重点就不只是单纯的过来虐菜，你觉得心里添堵那就对了，毕竟人家那么牛逼，你不添堵的话肯定是没有任何存在感的。这一次比赛毫不犹豫的就是顾恒他们赢得了，没事，各位还有第2和第3名，希望大家争取一下，这句话得多拉仇恨呀。本人听了
但也没有任何的脾气，心里膈应的用手撑着额头，深深叹气，心里无奈的很，但又没有办法。学校这事情就已经这样了，直接绝了，这怎么搞呀？直接放弃第1名，争夺第2、第3，别人听了都忍不住干架。第33章初吻，两人在这秀恩爱，周围的人就莫名其妙的成为替死鬼，心酸的看着这一切。其他人也是特别尴尬，他们知道会被碾压，但是没想到会被碾压到这种程度，一个个头都要炸。他们来参加的综艺节目是为了增加热度，而不是给他们留下被人议论的把柄。深深的吸一口气，强制的先让自己冷静下来，随后尴尬的笑了笑，看来确实是很强，是不是我错怪了导演？怎么感觉这女的不是粉丝实力还那么强？这是妥妥的偏心啊！我已经不理她到底是不是嫂子的，反正她这么 man， 我的心都被勾得扑通扑通的跳起，很难不爱这么帅气的姐姐好不好？主持人也麻木的宣布了结局，爱咋地就咋地，反正要的是热度。第2轮是娱乐比赛，相对比较欢乐，因为这是玩的是真心话大冒险，谁输了谁就要接受惩罚。这游戏规则也特别的简单，全凭靠运气。10个人围在一起抽扑克牌，谁最小谁接受惩罚，有3次可以拒绝的机会，3次用完之后就必须接受惩罚。最重要的是，节目组还拿出来测谎仪，一旦有人说谎的话，必定会被测出来，所以根本就不用担心他说的这些真心话到底是不是真的。这是不是玩的有点大，我都期待了起来，这完全有点离谱，简直离谱到家了。按照道理来说不应该啊，则有点想不明白为什么会是这样。好了，我已经期待了，谁不想要八卦呢？更何况是这一些明星的八卦，期待都已经上天了，独自磨手磨脚的，嘴角也忍不住的勾起嘿嘿的笑容。节目组的人都傻住了，特别是女明星都有些尴尬的笑了笑，毕竟这一些问题的话，对于他们来说并不是很友好，心里也是扑通扑通的跳着，不知道打的是什么主意，希望这一次玩笑不会被开得太。节目组也是聪明的人，也不敢过多的去惹仇恨，就特别淡定的和大家说着一些规则。全场2个最淡定的人就这么无辜的盯着这游戏，开始抽牌，大家都拿着自己手中的牌子，特别紧张的呼吸者害怕自己抽到的最小那个。温浅看了一下自己手中的牌，发现居然是个红桃1，整个人特别呆的愣住，这好像没人比自己还小了吧？温浅这一视角被网友看得一清二楚，看着这么小的数字，网友笑的肚子都快要炸了。这是比数字大小，如果是按照平常的顺序，必定是输不了，可偏偏改的规则是最小，BBQ 了，第一波就已经送了人头，简直笑死我了，这运气也太差了吧！虽然说很心疼他，但也架不住我想笑的心理。其他人默默地看了一下自己手中的牌，紧张地看着大家，大家也把手中的牌全部摊了出来，发现大家的都比温浅大，无一例外的就被选中。惩罚，看来是你的数字最小，这惩罚是躲不过去了。温浅对于赌博这东西从来就没有赢过，也不知道是为什么，从小到大输的彻底。赶紧问他，他到底是不是我们哥哥的初恋？一定不会，一定不会。节目组也是个聪明人，当然不可能将这玩家直接问了出来，特别高兴的挑选了一些比较随便的问题。你还记得你初吻是什么时候交出去的吗？这一问题问出所有人都沉默住，这算个啥呀？这是故意搞事情吗？非不问那人是谁。顾恒俊俏的脸庞落下阴霾，眼眸微微眯起，手也是不知觉的捏起拳头，神态暗淡，似乎在期待，又有些恐惧着什么。温浅低头思考了许久，小脸蛋是满满的疑惑。初吻是什么时候丢的？好像是自己趁着那小奶狗喝醉的时候，就偷偷的亲了他一大口。4年前，这可是要准确到2月。顾恒整个人的脸色瞬间冷了下来，带着阴沉的雾霾，后牙槽几乎都快要咬碎了。他的初吻居然不是自己，因为4年前的2月，他们还不是情侣，自己还在追求他当中，根本不可能和他接吻。如果不是自己的话，又到底是哪个乌龟王八蛋？顾恒心中满腔的怒，不断的去回忆他那些年身边的男人。温浅长得好看，成绩又好，追求的人多不胜数。就在当时自己追求他的时候，都是不断的防范着其他人插一脚，所以那些年的男人真的就多到没办法去想清楚。正是因为这样，越想越生气，他凭什么可以和其他人那么淡定的接吻，而自己却要受委屈？温浅感受得到某个小奶狗的脾气已经临近爆发点了，嘴唇微微的抽搐，用手捂住额头，该怎样和他解释？用舌头顶住上颚，解释肯定不能在这里解释，还得等到回去。我似乎看到我家哥哥的脸色阴了下来，该不会他被绿了吧？从一开始有些得意到现在的满腔怒，变化的时间只要1-2秒，看来确实是有故事。好了，我现在已经完全被他们2个牵着思绪走了。之前我还不愿意接受这女的是我嫂子，但是这女的居然把我哥哥给绿了，这我不能接受。哈哈哈哈，笑不活了，自己的初恋的初吻不是自己的，这还不得猝死？测谎仪表示没有说谎，节目组也就让他下来了，也不知道是命运的安排，还是节目组故意第2次的时候是顾恒。主持人搞事情当然是要搞得明明白白。请问你的初吻是什么时候不见了？顾恒阴深深地盯着女孩，恨不得直接把她给吞吃入腹，咬牙切齿。当然是4年前4月16日13分14秒。温浅记得那么清清楚楚，该怎么和他解释呢？ WC 记得那么清楚，连秒都记得住。原来我们家哥哥也是个浪漫之人，居然会卡秒，我好酸，我好酸，我真的好酸。明明挺幼稚的，为啥我觉得好甜？第34章，没你那么矫情，这得多爱一个人才会记得那么清清楚楚，完全是把这人放在心上了吧？毕竟按照他这种性格来说，不可能会那么的照顾人，从来就没有一个男孩子可以做到这么贴心吧？大家眼睛都是眼巴巴的羡慕，女孩这一切心里扑通扑通的跳动着，毕竟谁不想拥有这么一个贴心的男朋友，懂得浪漫啊，又知道怎么哄人，大家满满的嫉妒，但又没办法，毕竟自己的男朋友就像个死人一样，他们初吻的时间不是同一个点上，应该不会是情侣的吧？说不定人家之前有人呢，那这样那男人到底得多完美啊？
选择他，不选择顾恒。顾恒走回来的时候，感受得到满满的怨气，两人的位置又特别的近，一回来就听到某个男人把麦给摘下来，特别阴深深的盯着自己。那个男人是谁？这醋的几乎满天飞了，咬牙切齿，这俊俏的脸庞都是满满的不甘心和阴霾。他不愿意接受这种事实。温浅默默地吞咽着口水，随后又缓缓地转移视线。我回去再给你解释。我不想回去，我就想现在知道，现在说不清楚。顾恒霸道地用手把他的肩膀给拉住，咬牙切齿，恨不得要把女孩给吃了。如果你现在不跟我说的话，我现在就吻你，我就让全世界都知道你是我的人。温浅自己可没有在那么多人面前接吻的习惯，那人是你，都已经是这种情况了，你还要说这些话来糊弄我是吗？温浅和你说你又不相信，还要发火。他们两个人几乎要干起架来，节目组赶紧把他们给拦住，开始了第3轮。其实大家的注意力都在这两个人的身上，至于问的是什么也没有多在意。等到第6轮的时候，又重新的上去了。顾恒此时此刻脸色阴沉的看着，就是人特别乐此不疲。看来你今天似乎有点不太顺利，但是没事的，我们继续来提问。你和顾恒影帝应该不是第一次见面了吧？说一下你见他第一面的感觉。温浅，好看就好看，如果不是长得好看的话，自己也不会把他扒拉回家。他长得好看是公认的问题，那我就换一个说法，你们第一次见面是什么样的场景？他在打架，我静静的看他打，后来他倒在地上，我看他长得好看，就捡回家了。温浅特别真诚的将那天发生的所有事情全部说了出来，这可把所有人都整懵，一脸疑惑的瞪大的眼睛，粉丝都傻住了，这是不是有点离谱？他们第一次见面居然是这样，而且他就这样静静的看他们打架，看完之后还把人给带走了，哈哈哈哈哈！他们第一次见面是不是有些离谱的我都快要笑死了。我也想要捡到这么好看的人，那你当初为什么不过去阻止？懒，好吧，主持人都愣住了。你觉得麻烦，那你为什么还把人给带走了？都说了，因为好看。女孩特别理直气壮的将自己的想法说了出来，大家本来觉得是特别气愤的一件事情，此时此刻却觉得莫名其妙的搞笑，可偏偏又没办法反驳，谁叫人家说的是实话？大家也大概了解了所有过程，本来下去都没过去多久，突然间又有了惩罚。温浅已经懒得去选择真心话，所以就来个大冒险，你拿着一颗糖，随机挑选一位异性，将这一颗糖吃完就好。搞事情还得看节目组，简直就是100%的刺激粉丝，这你妈的离谱，是不是故意非要这样？明知道温浅是我们哥哥的粉丝，这不就是妥妥的给他占便宜吗？其实这一颗糖还是挺长的，只要注意一点，根本就碰不着，最多两个人的气氛比较暧昧。一瞬间拿着这一颗糖傻愣住，都不知道拿着颗糖应该怎么办。顾恒突然间把他手给摁了下来，后面还有你，拒绝了就没有机会。你确定？顾恒沙哑的嗓音充满了蛊惑意味，女孩也微微的愣住，眼珠子眨了眨，过了许久之后，又默默的放弃，自己运气没好过，那我该怎么办？选我？哦，这呆萌的小兔子就这样被人拐走了，网友看的眼睛都要抽搐了。这两个人的脉并没有被拉开，他们之间的交谈特别清楚的呈现在粉丝的耳朵里，粉丝都已经麻木了，粉丝都是担心自己家哥哥被人占便宜，可是怎么到了他们这就莫名其妙的要担心他们哥哥占别人便宜？你看看这蛊惑小朋友的样子，完全就像是拐卖儿童的怪叔叔，简直没救了都！我实在是看不过眼了，这不就是妥妥的诱惑人家吗？简直绝了！我一开始担心他被人占便宜，现在我都快要担心这位姐姐的人身安全了。尽管是这样，但他也太撩了点吧！为了得到不择手段，简直就是我心中最爱。我也想要被人这样哄着。温浅拿着这一颗糖选择了他之后，有些为难的皱起眉头，突然间就觉得这颗糖特别的短。艾丽看着他们两个要走上这台上，有些着急的喊住了，要不就算了吧，人家一个小姑娘这样不太好，而且这也太是那个啥了。粉丝，对，只要跟你就不那个啥的对吧？就离谱到家，关你什么事？他说的也没有错啊，我们家哥哥怎么可能要被人占便宜？虽然说我哥哥说可以，但他也要懂得拒绝啊，给人家造麻烦。你们觉得有没有一种可能，这些事情是你们哥哥求之不得的？我怎么就看不出来他有半点不愿意？不愿意个屁啊！你看他眼睛都要掉到人家小姑娘的怀里了。顾恒被打断之后，情绪就特别不爽，眯起了眼睛。我没你那么矫情。第35章真心话大冒险，没有你那么矫情，简直就是点到了观众的笑点。不少人直接捂着肚子笑，都快要笑抽过去了。这对人也太有技巧了吧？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感觉想要笑死了。没有你矫情，嘿嘿嘿嘿。我感觉再有人阻止他的话，他都已经忍不住的想要掏出手枪和他们干上啊！对自己媳妇我没有那么矫情，对其他人给老子滚远点！顾恒脸色特别阴沉的看着这个女人，脾气都快要忍不住的上来了，看着就烦，是没有自己是要干嘛，非要在这里找麻烦。艾丽又再一次背对，脸色已经僵硬的不能看了，可偏偏一肚子气无处可发。众人当然是没有顾及他的感受，毕竟是他挑事的一方，人家对他也是情理当中，毕竟大家一眼都可以看得清的事情，他非要把事情弄复杂，不说他不搞他搞谁？顾恒拿着手中的糖放在手心上，叼在嘴里，眼巴巴的期待女孩赶紧上来。温浅也不是害羞，只是在那么多人的面前表演这些东西，肯定有些不太适应，愣在原地许久之后，才缓缓的起身，在众人的眼前轻轻的咬住糖的另一头，两人的距离瞬间就被拉近，两人的气息似乎有意无意的交织在一起，暧昧的气氛逐渐的上升，众人也是忍不住的傻笑。可能我有毛病吧，我居然觉得他们这个样子好甜呀，看着我都特别的开心，难不成是我脑子出现了问题？大家都在心里默默的嘀咕着，也不知道是因为他们两个人的颜值实在是太高，还是因为两个人的互动让他们并没有感觉到反感，相对于暴躁，他们居然特别静下心来欣赏美男和美女之间的互动。
两人的互动并不是很刻意，就像是平常的相处，让他们有很大的喜欢空间。就单纯这一个小小的动作，心里也是痒痒的很。大家眼巴巴的看着这一切，随后又缓缓的点头，表示了肯定。随着主持人说着开始，两个人也就开始了吃饼干。这饼干并不是很长，咬一大口也就基本没了。温浅看着这一糖果的距离不断的缩小，有些微微一愣，在想着要不要提前退出。某个男人就好像是已经听到他心里想的是什么，一瞬间将口中的饼干全部吃干净。结束的时候，两个人的嘴唇似乎是碰在一起，但是由于动作太快，大家也看不清楚，就单纯的看到他们走回去。所以说他们到底有没有亲到呀？我想要知道啊，我真的很想知道他们到底有没有亲上，而且为什么还是顾恒主动的？网友的眼睛都快要亮成电灯泡，他们想要知道到底有没有亲到。可惜当事人不仅仅不会给他们答案，而且还一副特别淡定的走了回去，似乎没有把这件事情放在心上。主持人微微的挑了挑眉头，按照道理来说，亲肯定亲上了，毕竟面对自己喜欢的人是不可能放弃这一次机会。好的，现在已经结束了，那大家继续比赛。这一次输的是艾丽，我选择大冒险，你选择大冒险，那就当着大众的面跳个舞吧。艾丽脸色的笑容瞬间就僵硬住。为什么温浅等方式和异性吃饼干，而自己却是要跳舞？是有什么原因吗？还是放弃这一次机会？我听说你的舞蹈特别的好，所以就给大家表演表演吧。主持人好像是醉翁之意不在酒，非要扯开话题。大家被他这幽默的性格给整笑了，肚子都有些疼。这兄弟是拿性命做节目效果呀，不过也是这样子，也太敬业了。他们必须打5星好评，简直牛呀！没想到有人可以做到这种地步，这主持人也太阴阳了吧！我看着肚子都疼，我也觉得特别搞笑。这不就是纯纯的大冤头吗？艾丽气的胸口有些起起伏伏，不愿意接受这一个情况，但是不愿意接受也得接受，毕竟情况就只能是这样子，总不可能变得更加的尴尬。脸上的笑容逐渐的有些遮掩不住，但还是上去表演。好在他的舞蹈还算可以，跳完之后自然是受到了粉丝一众的追捧完之后，大家也只是当做了个透。这舞蹈其实并不难，跳起来还行。温浅以为下一次惩罚应该没有自己的名字了，没想到还是上来了。温浅都怀疑这到底是不是故意来针对自己的，特别头疼的用手捏着自己的额头，一副生无可恋的模样。他就没有想过自己会是这一个游戏的黑洞，早知道就不应该耍了，心里是满满的无奈，但又没有办法，只能是默默的承受。可能是你今天的运气不太好，那你是要真心话还是大冒险？放弃的话要喝3杯酒，女孩就选择了放弃，淡定的走到桌子上，将这3杯酒一口炫没了。其他人的眼睛瞪得老大，怀疑自己的眼睛出了问题，那么大的3杯酒就一口给喝了，他就不觉得难受？难喝吗？看到人家如此爽快喝酒的场面，好像还是过年我舅叔做的。好家伙，不仅仅是学霸，而且还是个酒量超好的酒罐子嘛。他们一开始只是单纯的觉得是个斯斯文文的小姑娘，没想到人家在喝酒这方面居然也如此的牛逼，特别感慨的点头表示自己的震惊，随后也就继续看，不知道是故意还是和上天作对，基本输的就是自己，这已经是最后一次机会了，选择放弃那就没有办法再去推迟。温浅在那之前已经喝了6杯酒，但是小脸蛋除了有些微微红润以外，根本就没有其他的变化，喝酒肯定一直能赖得下去，但是有次数有限，自己选择这一次，那下一次就没办法。最终想了想，还是不要放弃好了，反正也没有什么不可以说的。主持人看着他都已经喝了6杯酒，连表情都没有变，震撼的抬起眉头，心里只觉得特别的离谱。你选择放弃还是继续真心话大冒险？温浅，真心话大冒险第36章，为什么真心话？这是小鱼仔已经主动入网了，肯定是要把网给拉上了。你和顾恒现在是什么关系？这一句话就已经点爆了所有人，所有的播放量不断暴涨，不仅仅是本站的播放流量破了1000万，甚至有不少粉丝在其他平台也将这直播看得入迷，疯狂的想要一个正确的答案。由于人数过多，这服务器都有些瘫痪，就维修人员额头的汗都掉了下来，急忙过去维修，现场人员也特别着急混乱，想要进去询问个情况。面对四面八方的质问，女孩也是特别淡定的眯起的眼眸，在思考他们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如果非要说情侣关系，还真的不是，毕竟她并没有承认自己还是他的女友。思考了许久之后，女孩最终还是想到一个委婉的说法，小脑袋微微的弯了弯，抿唇，随后开口说话：温浅，现在他还在生气，我需要哄他，我要等到一个正确的答案。这话就说的特别的微妙，并没有承认，也没有立即否认，两个人的关系似有时无的环绕在一起。周围的人听到这个答案特别失望，用脑袋靠在了石上，心里想着这绝对不是自己家哥哥的消息。顾恒听着他说完这些话之后，心才狠狠地松了下来，没有之前那么的强烈。这个动作自然是惹得的一些粉丝的注意力，不少人特别疑惑地皱起了眉头，这到底算个什么事？似乎刚刚看到了，他特别开心地松了一口气，该不会是我看错了吧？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人？所以说你们现在还只是朋友的关系吗？如果是朋友的话，那还真的是挺可惜的，毕竟你们两个的颜值都那么高，为什么只要当朋友？可能只是单纯因为喜欢吧。看来能让你喜欢的人一定很优秀，一直都很优秀。两人之间的谈论就好像是加了机密，一般粉丝听不懂，明明每个字拆出来自己都认识，但是凑合在一起就真的不认识。顾恒看着这两个人聊得如此的投机，心里也是忍不住的有些吃醋的眯起眼睛，小手漫不经心的敲打着桌面，表达着自己现在的情绪特别的不爽，微微的眯起的眼眸似乎在强行镇定着他的气场。温浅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会突然间发脾气，但是他知道一旦自己发脾气，基本也就走不开了。两人聊完之后也就坐回了位置，坐下的那一瞬间都听得到某个男人的冷笑声，就好像是自己犯了什么罪恶不赦的事情。他是不是很帅？是不是等一下就得带你走了？这无厘头的话语成功的让女孩满脑子都是疑惑，
似乎在想着他说这话是什么意思，抿了好多次嘴唇，想要跟这个小奶狗解释一下当时的情况，但这小奶狗就好像是吃了炸药一般，不仅不听说，而且还特别生气的露出自己的獠牙，气鼓鼓的样子像极了像是被抛弃的小猫一样，总感觉要和他说明这其中的情况，他都会当作狡辩，但你又无可奈何，只能是哄着他，我和他没有关系，只是单纯的聊了一下天而已。主持人也没有想到自己也会被人当作情敌的一天，最重要的是自己就是想要当情敌，也好像不太够格吧？你是对自己的颜值是不是有点理解不恰当？主持人默默地转移了注意力，因为自己的背后阴嗖嗖的，总感觉下一秒就会有一把剑刺穿自己，但是为了流量，为了钱，自己的热度还要不断的上来，专门将这些热度问题给抬高，两人的关系逐渐的快要确认，大家也是在期待着他们什么时候光明正大的承认，结果都没过去多久，突然间温浅有些特别着急的起身，对不起，我还有一些事情，我先走了。顾恒着急的把他的手给拉住，瞳孔里都是满满的焦急，又像是被抛弃的小奶狗，瞳孔都有些颤抖。你又想把我抛下？顾恒说这话的时候声音都是沙哑。温浅皱着眉头，自己研究的那项目似乎出现了一丁点问题，必须要自己过去确认，自己是这一项研究的主要负责人，必须要确保所有问题都是安全的。这一次离开恐怕也要一段时间，但是绝对不可能会抛弃顾恒。心疼的用手捂住了他的小脑袋，随后就当着众人的面拉着他的身躯，轻轻的来了一吻。这一吻并不是特别的缠绵，但是大家莫名其妙的就感受到了甜，有不少人都感觉自己的牙齿快要掉，更有不少人微微的倒吸了一口气。他们也不想要吃这个狗粮啊，可偏偏这狗粮摔到自己嘴里了，不得不吃。粉丝早已经猜到了，所以大多数还是面无表情的，但有个别粉丝就特别崩溃，这件女人为什么要亲我哥哥？简直就是扎了我哥哥，赶紧离开，好恶心！这女人好恶心，居然再占我哥哥便宜，为什么不把她给甩开，给她一大嘴巴子好吗？她到底是什么人呢？凭什么可以看见我们哥哥，而且还要给我们哥哥亲吻？我想吐，你们就接受事实吧。从一开始就已经可以看得出来，他们两个人的关系不一样，你们为什么还要纠结这些事情？对啊，一开始就可以看得出来，他们之间的关系不一样，而且人家女孩也没有做什么吧，从头到尾基本也就是你们哥哥主动的，就很明显了，温浅肯定就是你们哥哥的初恋，男人对初恋是不可能忘记，要不然的话也不可能那么多年的连个绯闻都不瞅，就一直惦记人家。哈哈哈哈，你们就嫉妒吧，你们就脱粉吧，没有用的，谁叫你们家哥哥根本就不吃这一套。顾恒好像还真的不怕有没有粉丝，毕竟自己家都是开公司的，就算是不当明星也是不愁吃不愁喝，对的，所以他们那些什么粉转黑路转黑什么都没用，只能是心里憋屈。第37章结婚证惹起的这一场风波，大家都是亲眼看到的，最重要的是粉丝都有些麻木，心里特别疙瘩。主持人也特别无奈的耸了一下肩膀，都不需要自己继续询问他们到底是什么关系，他们现在已经自爆出来了。顾恒捏着女孩子的手，然后就当着众人的面将她带走了。导演看到这种情况，心里还是特别的不舒服，皱起眉头，希望他们能给自己一个合理的解释。顾恒大少爷的脾气肯定是不会给自己解释，但是他也不能一个招呼都不打就突然间把人给带走吧，这样子不仅仅是给他们的收视率影响声大，而且还容易得罪人。虽然说已经知道了他们之间的关系，但是我很想知道为什么会突然间离开，走的也太匆忙了吧，连个理由都不给我，是不是完全把我们当傻子了？他们不仅仅把我们当傻子了，连一个理由都不愿意。无语到了，网友心里特别的膈应，他们只是想要一个很好的答案，这一个答案恐怕也是这些病没有办法给大家。大家匆匆忙忙的看着这两个主流就突然间离开，心里特别的不舒服，默默的捂着脸蛋，没戏看了。有人耍大牌就是不一样，现在都已经可以耍到这种程度了，果然人家是影帝，脾气就是大，这样做未免也太没有礼貌了吧。反正我是接受不来，完全就没有把我们这些粉丝的心情放在眼里，也不知道他们心里是怎么想，可能是觉得我们根本不配吧。我本来对他还是挺喜欢的，现在我只觉得满满的失望，没想到他们居然会做到这种程度，简直就是恶心到我了。这完全不关我们哥哥的事情，很明显就是这一个女人在搞事情，你们千万不要被迷糊的，你们要怪就应该怪这个贱女人，而不是在这怪我们哥哥。这女人不管是什么身份都没有办法配得上顾，也不知道顾恒到底看上她哪儿了，反正除了颜值好看一点，其他的根本就没有任何的长处。就是呀，除了学习好一点，长得好看的一点，其他方面根本就配不上。好吧，恐怕之前是觉得我们哥哥是个穷小子，所以才跟我们哥哥分手了，现在突然间发现到我们哥哥的好了，就又舔着脸过来了呗。而且这女人说的那些话好像都似假非假的，因为我问了那学校的人，好像就没有一个是认识他，甚至他的资料也总是查不出来。难不成这女人是故意这样子搞我们的？绝对不能让我们哥哥受欺骗了，一定让这女人付出代价。他们一直以为自己这一个热心的行肯定会得到他们所谓哥哥的赞赏，可实际上他们根本就是个跳梁的小丑。顾恒特别着急的捏着女孩子的手，有些颤抖，他不愿意放手，也不想分手，总感觉又是被抛弃的一次。温浅看着他这种情况，心里也是特别的心疼，皱着眉头，心在不在不断的跳动着。可是研究项目这些东西肯定是不能耽搁，我要走了，什么时候回来？短则2个月，多则几年，自己没办法给一个确定的答案，毕竟自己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样的情况。那我呢？顾恒知道这女人从来就不会受拘束，不管自己怎么做，就好像是可有可无飘虚的存在，自己心里只能是默默的疼痛着，心脏也是在流着血。他不愿意接受自己已经被抛弃了一次，为什么还让自己承受另一次的伤害？就因为自己是个可有可无的存在。男人红着眼眶，像是几百年没吃到肉的狂躁野兽一般，眯起眼睛，捏着他的肩膀的力度似乎有些不受控制的加重。温浅也感受到自己的肩膀有点疼，
这件事情我必须过去。那你走了之后，那我该怎么办？我是不是又再一次被你抛弃？温浅抿了一下薄唇，我不会抛弃你，但是我这一次真的要过去。你要怎样才能证明你不会抛弃我？温浅皱起眉头，心里也是特别忧郁的感觉。理智告诉自己必须要离开，但是自己好像真的没办法一下子把他抛弃，然后就离开。那我们去扯结婚证。温浅特别怂的用手戳了戳他的手。顾恒上一秒还如同快要临近爆炸的火山，瞬间就像是被万年冰山冰冻住的一般，傻愣住了。这英俊的脸庞里都是满满的疑惑，甚至有些不可思议的吞咽了口水，深深的吸一口气，下一秒一巴掌狠狠的往自己脸上一甩，发现并不是做梦之后，还有些颤抖的开口：“你确定吗？如果你不介意。”温浅感受得到他的脾气逐渐安稳了下来，小眼珠子也微微的亮了亮。小奶狗就是那么好哄，现在只要把它哄好，就没有任何问题了。好，现在就去。顾恒二话不说，直接拉着他的手，特别着急的去民政局。当然，这个过程肯定是特别的不顺利。第一，他们并没有随身带户口；第二，由于他的身份实在是过于特殊，还是也要严谨一点。当他们拿到户口本来到民政局之后，民政局的所有人都愣住，一个劲的呆着，特别疑惑的看着这两个人，皱着眉头。这个事情可不是他们这一些普通的工作人员就可以决定的，只能是将这件事情上报。上面的人知道这一件事情，差一点从椅子上面摔下来，因为自己耳朵出了问题，还特别用手戳了戳耳朵，发现并不是，特别急急忙忙的走了过来，了解了所有事情的来源，最后也是特别为难的皱起眉头，该怎样处理才能将这事情处理妥当？这件事情我们恐怕没那么大权力去决定。你也知道你的身份比较特殊。温浅被拉到一旁，忧心忡忡的说着，不是他们不愿意，而是不敢。第38章，我送你回去。顾恒特意不开心的在一旁皱起眉头，因为他把自己给抛下，而且他们只是单纯的来领结婚证，怎么事情那么多情绪？特别烦躁的眯起眼睛，缓缓的舔着牙齿，看着他们在那聊天的那么久之后，情绪就有些不开心的走了过去，特别霸道的将女孩的手缓缓的拉了过来。工作人员看到他脸色变得有些僵硬，但又缓缓的点头，表示自己还有事情先去处理，主要是他们自己的事情肯定要自己解决，他们只是普通的工作人员，做不了主，更何况能跟这么优秀的人做夫妻的话，肯定不会差到哪里去，所以他们之间的矛盾也就让他们自己去解决吧。淡定的和他们说完之后，女孩子摸了一下下巴，随后又看到顾恒特别不开心的盯着自己，就好像是自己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特别尴尬的笑了笑。我们只是谈一些工作的事情，所以我们能结婚吗？顾恒才不管那么多，特别霸道的把他的手给拉住，瞳孔都是满满的坚定，不管怎么样都必须将这个结婚证给扯下来，需要一点时间。温浅简直头疼的不要的，现在都不知道应该怎样解决这情况，现在自己要去申请才能完成，但是现在申请时间肯定是来不了的，毕竟自己的身份本来就比较保密，国家这边也不允许自己过多的暴露自己的身份。他深深的呼吸，又不愿意去将他的希望给点灭。顾恒感觉到自己的心脏在突突的疼着，嘴角勾起一抹淡淡的嘲讽，随后又绝望的眯起了眼睛，似乎早已经知道这一结局，但还是觉得自己像个小丑，最终还是不可以，对吗？你是在耍我吗？还是觉得我这样子你特别喜欢看？一次次的抛弃，一次次看我崩溃，是不是很好玩？咬牙切齿的话掺杂着满满的愤怒，心里脆弱防守线几乎都快要被点爆了。他不愿意接受这一事实，心中的怒火几乎要将他理智给抹灭。面对他这如此生气的模样，女孩也有些愣住，他不是这个意思，但是自己又没办法和他说身份。顾恒感觉自己的世界都灰暗了起来，也没有想法和他继续在这里说话，皱起眉头，随后就转身离开。温浅站在原地，手逐渐的握了起来，感觉到自己的心脏在缓缓的疼痛着，自己又惹他生气了，他该怎么办？温浅电话再一次被提醒他应该要离开了，但是他站在原地愣了很久很久都没有动。叶教授，这事情有些刻不容缓的，你还是赶紧过来看一下情况吧，我有一些事情还没有处理好，能不能帮我处理了我再过去？温浅最终还是提议出了自己的意见。什么事情？我们当然是要帮你处理好的，我想要结婚，能不能要上头直接同意啊？您结婚可不是儿戏，这事情必须要严谨处理才好，而且你这身份肯定是得走申请的，我们没办法直接口头上答应。其实普通人的话肯定是没有这种烦恼，但是由于他身份太特殊，他们也不敢轻举妄动，心里也是满满的无奈，但是也在疑惑，为什么那么着急的想要扯结婚证？难不成是家里的人着急催了吗？那这样子这也太可惜了吧，这事情我们也没办法，说到做到，如果你真的想要处理好这事情的话，我可以去帮你问一下，看能不能做到。叶教授不是一些无理之人，如果能让自己做这些事情的话，肯定是遇到了特别困难的事，既然这样子的话，为何不去处理好了再来呢？温浅本来还是比较担心处理不好的，没想到他说尝试的帮自己去看一看，一瞬间社会也不是那么的难受。谢谢你，这事情能有多大？我只是去和你说一下，实际上会是怎样的，我们也弄不清楚，希望可以通过吧。这事情也就被安了下来，大家也就玩着自己的事情。温浅缓缓地垂下眼眸，然后就静等佳音了。顾恒此时此刻特别颓废的在门口待着，高大的身躯也靠在车窗上，心情烦躁的他直接用手点燃了一颗烟，狠狠地吸了起来。这种烦躁的情绪才逐渐得到了平稳，没有之前的烦躁，瞳孔阴冷的想要杀人。将自己的情绪泄露出去之后，又特别生气的一脚踹在了车上。顾恒当然是没有离开，毕竟自己也做不到直接把他扔在这，然后自己就离开的把戏。尽管他做的事情很让自己生气，但自己也做不到大半夜的将一个女孩扔在大马路旁边。温浅似乎也是特别了解他，乖巧的走了。出来之后就看到他在那，只不过他吸着烟的样子不是那么的开心。顾恒看着他出来之后，也就将自己手中的烟给灭掉，因为温浅说过不喜欢烟味，只不过自己现在心情烦躁的，也就吸了一口。上车吧。
我送你回去。顾恒已经不想要说些什么的情绪和状态都特别的冷漠，就好像是面对陌生人一般。可是女孩愣在原地一动不动的，像是有什么东西把她的脚给扒拉住。你这是什么意思？难不成你要在这里过夜吗？顾恒嘲讽的开口说道，瞳孔里都是满满的灰暗，已经不想要说些什么。自己忍到现在不发作已经是自己的极限，如果他继续这样子下去，自己也不一定能控制住自己的脾气。我们再等等。等什么？顾恒满脑子都是疑惑，似乎有些想不明白他这话是什么意思。他不愿意和自己扯结婚证就算，还要自己等，难不成等一等就同意了？现在天气比较冷了，我已经没有其他的心思想要陪你在这里，赶紧上车，我送你回去。因为自己也保证不了自己可以保持自己现在的状态多久，不对他发脾气，瞳孔阴冷的想要杀人。我现在还有脾气和你说这一些，不代表我还有忍耐力继续忍着。第39章，不让他丢人现眼。那么凶巴巴的语气，让其他人听的话，肯定会忍不住的生气和委屈上。但唯独眼前的女孩只是淡定的眨了眨眼睛，用手拉住了他的手。顾恒心里的暴躁因子几乎都快要按捺不住的爆发，他居然还用手抠住自己的衣服，想一想就忍不住想要把他直接带回小黑屋里关着。我尝试一下。尝试什么？顾恒有些疑惑的皱起眉头。我去问一问。温浅小声的嘀咕着，但我需要时间。什么意思？顾恒知道这事情不简单，但是也知道他不可能把所有的事情无条件的告知自己，很快就可以知道了。顾恒瞳孔特别暗沉，似乎已经没有其他的耐心和他继续扯下去，拉着他娇小的身子，突然间走到了比较漆黑的小巷。女孩子都没反应过来，就已经感觉到自己的嘴唇有些麻麻的疼，眼睛微微的眨了眨，想要张嘴说话，却又被人狠狠的咬了一口，沙哑的嗓音里充斥着满满的无奈。我真 TM 败给你了，我不知道你到底是什么原因，没办法待在我的身边，但是我这次真的很生气，我做不到什么事都不清楚就把你放开。上一次你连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都不给，就直接走了，这一次你还是这样。顾恒说话的声音都有些哽咽，感觉就像是被欺负的小朋友，高大的身躯都有些微微颤抖。他不想要这样，也不想要强迫他做些什么，可是自己也做不到，就这样将他放，让自己陷入无尽的害怕，就感觉自己嘴唇都快要破的时候，才缓缓的被人松开，口腔里都是两人之间的暧昧气息。温浅都感觉到自己的嘴角有些疼，眼神也逐渐的迷离了起来，瞳孔有些恍惚，正好看着眼角都是拿着红红的尾翼，让人看了就像是被欺负的小兔子一般，让人忍不住的心疼。此时此刻的小兔子已经满脑子都是混沌，因为此时此刻都是它的味道，有些恍惚不过来，小脸蛋也是特别绯红，小嘴巴有些不服气，哼哼唧唧。此时此刻的它就像是一个乖巧的小兔子，怎么看都想让人狠狠欺负它的意味。男人的视线自然就变得特别幽暗，因为不管谁看到这个模样，肯定都会忍不住的心动。毕竟谁能架得住这么一个可爱的小兔子在你面前那么乖巧，一副让你吃得一干二净的表情，是个人都会忍不住的心动，想要将这一切将为己有。男人的声音逐渐变得沙哑，喉咙也不受控制的吞咽，默默的用手捂住鼻子，最终就像是一个败北的狼一样滴在女孩额头上。他也不想要这样子受折磨，但是真的有点扛不住。就他一脸单纯的望着自己，自己的心已经扑通扑通的跳动，不受控制，更别提此时此刻的他一动不动的让自己折腾，自己的说不心动都是不可能的。默默的抿着薄唇，最终还是败北的靠在了他的肩膀上。此时此刻他已经不要去想那么多原因了。就在两个人极为安静的时候，电话突然间响了起来，打扰了。两个人之间难得的寂静，女孩子特别淡定的点开，发现是他们给自己发的消息，说上面可以表面上同意，实际上还要去等到他们调查所有事情才可以举办，所有的过程都是不确定性，但是又给了他们可以举办的情况。听到这，女孩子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嘴角也缓缓地勾勒出一抹笑意，至少这样子不会那么的麻烦。某男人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就突然间对女孩子特别着急的牵着手走到了门口。现在的他是完全懵逼的状态，因为根本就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他又是那么的高兴，瞳孔瞬间，因为他是不是觉得现在离开他就已经不会有那么多痛苦的胡思乱想，总是那么的奇奇怪怪，所以走到一半的时候，突然间就把他手给拉住，不肯往前面走，似乎前面有什么深渊，心里咯噔的有些说不出话来，总感觉怪怪的，但又说不清楚。此时此刻的他有些郁闷，你就那么着急的想要离开我的身边吗？什么意思？此时此刻的女孩都已经傻愣住，并不知道他这话说的是什么意思。我只是想要跟你去扯结婚证。因为这一句话，某个男人都傻愣住，怀疑自己耳朵是不是出现了问题。结果两个人就已经来到了民政局，而且民政局看着这两个人又过来的，脸上的笑容特别大，乐呵乐呵的点了一下头，请你们两位这边请。好，两人换来的刚刚买的白衬衫，两人开始的拍照。顾恒全部过程都有些懵逼，似乎都没反应过来，动作有些迷茫，微微的张了张嘴巴，想要问一些什么，却发现自己好像也说不出什么。到后面两个人将这结婚证扯下来之后，才缓缓的反应过来，自己并不是在做梦，不是做梦，那他们就真的扯证成功了，那他们也就是名义上的夫妻，法律承认。修长的手指拿着这结婚证的时候，脑子都是有些懵的，因为自己做梦还忍痛的一巴掌拍在了脸上，这动作可把周围的人给弄得有些疑惑，这该不会是傻了吧？怎么还有人自己打自己的？温浅看着这结婚证也是心满意足的勾起嘴角，看着这少年心情又愉悦了起来，至少这样子可以安心的去实验，而不再去担心，以为这样哄好他还有一段时间，没有想到他反而自己送上门来。毕竟对于自己喜欢的人是不可能选择放弃，就是没有想到他同意的速度比自己还快，所以导致自己都有些懵。现在我们已经是合法夫妻了，以后不管什么事情我都不会骗你，也不会耍你，但我真的有事情没办法继续在这里待着，我回来的时候再给你解释。第40章调查清楚。
顾恒摸着这特别熟悉的结婚证，嘴角勾勒的笑容几乎要将人溺毙，嘴角忍不住的勾起一抹淡淡的笑容，似乎已经听不进去女孩子说的到底是什么，满脑子都是自己这一切得到的。好，那我先走了。等等，温浅满脑子疑惑，刚转过身子，突然间就被人压着吻了起来，两人的气息逐渐的加重，就好像是受了蛊惑一般，不受控制的有些颤抖。两个人就这么大大咧咧的在民政局接吻，周围的人给弄得有些害臊，但是由于他们两个人值实在是太高，又没办法，生气心里又膈应的，只能是拉着自己的老婆也去结婚，那扯结婚证，心里想着自己出来也要狠狠的秀一波。温浅被松开之后，整个人都傻住了，无辜的摸着自己的脸蛋，感觉自己脸蛋红的都可以去烤鸡蛋。女孩子在这里急急躁躁，但是某个不要脸的男人却一点都不介意，反而还是笑得额外的开心。以后不管怎么样，你都是我的人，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可要想清楚我会不会吃醋，也不准和其他男生走得特别近。你也知道我脾气比较暴躁，也看不得你和其他人靠得那么近。巴拉巴拉的说了一大堆，整一个过程就是让自己不可以沾花沾草，也不可以趁着他不在的时候去勾搭各种各样的小哥哥，更不可以跟着不三不四的人去玩其他东西。整一个过程都让人特别的无奈，满脑子都是不知所措。交代完之后，自己也是被逼无奈，进了车里，然后就送走了。顾恒高大的身躯留恋地望着他离开的身影，不受控制地踹了一下身边的垃圾桶，恨不得把这垃圾桶直接给踹烂了。声音大到周围的人忍不住的微微一颤，瞳孔都在震惊，这人是不是有神经病？为啥在这里发脾气？而且他刚刚和自己家老婆你情我浓的，现在就发脾气，该不会是双重人格吧？周围的异样眼光并没有干扰到顾恒，陆管家也是默默地走了出来，特别贴心的给自己少爷拿出外套。少爷既然已经公开了关系，也取得了美人归，是不是该回去了？陆管家的语气里充斥着满满的激动和期待，他终于要离开这个该死乌烟瘴气的地方，在这里一天天的还要伪装自己处理这些琐事，简直头都要秃了。明明自己可是黑道老大，凭啥会是受这委屈？但是自己服务的对象又是自己家少爷，再大的脾气也得忍着。好不容易自己少爷的目标也就成功了，那自己也不必要在这里受委屈了。顾恒特别冷漠敷衍的说了句，就上车，根本就没听到他说的是什么话。看着自己手上这真真实实的结婚证，嘴角几乎快要裂到后脑勺了，像是宝贝一般细细的磨着，磨了一会儿，又缓缓的按下了眼瞳。就没见过有人扯了结婚证之后还要独守空房，他是真的一点都不心疼自己。而且如同他说的那样，他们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面，如果时间太长，那自己又能不能忍得住？在心里询问了几番，最终还是得到了一个肯定的答案，是不可能的。身份已经查到了吗？陆管家有些为难的叹气，不是他不想努力，而是真的查不到呀。他的信息就好像是被保密了，没有专业人员是根本找不着的，并没有。夫人的资料好像是被什么机关严密给封禁，我们没办法第一时间可以拿到。这话里充斥着满满的无奈，也是真话。瞳孔不由自主地暗淡了下来，他已经调查了那么多年，却一无所获。他就像是幽灵一般，怎样都找不着关于他的资料，甚至他当年突然间消失，也没有人知道他是去了哪里，做着什么。陆管家看到自己少爷又陷入了颓废的状态，默默的叹气，问：爱情为何物，只叫人生死相许？毕竟自己那一个意气风发，全程都只会凭自己脾气行事的少爷，会为了一个人变得那么的焦虑，甚至为了他能回来的时候，第一时间看到自己堂堂大少爷居然去做了明星，在舞台上屏幕里各种发光发亮，为了只想要那人，第一时间可以看到自己，这简直感情拉爆了好吧？毕竟还真的没几个人愿意做到这一种地步，更何况他突如其来一声招呼都不打就离开，心里又默默的膈应的。尽管觉得自己少爷的行为并不值，但是少爷都已经坚持了那么多年，总不可能说放弃就真的放弃了吧？而且自己少爷似乎也并没有想象中的一厢情愿，至少这女孩还是双向奔赴的，只是有一些特殊原因，没办法，心里默默的感慨着。比较不公平的事情太多了，他们在这感慨爱情，那娱乐圈可就有趣到爆炸了，粉丝们一个个的发狂，想要一个解释，经纪公司不给答案，也没有人去鸟这件事情，就一副你们爱咋地就咋地，随便吧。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一个解释？你们不觉得这样子很过分吗？赶紧出来给我们个解释，说这女人是一厢情愿的强迫我们哥哥不要寒了我们这些粉丝的心呀，她哪里配得上我们哥哥？赶紧死开，不要恶心我，一定是假的，一定是节目效果，没有人相信一切，所以在网络上不断的发牢骚。可惜他们不管怎么发牢骚，这事情就没办法解决，因为是真真实实发生的，更何况人家经纪公司都不出来声明，那只能证明就是真的。既然是真的，那就不必要去辟谣什么，垃圾公司一点都不管我们哥哥，赶紧倒闭吧。但是你们好像忘记了一个事情，这个公司本来就是你们哥哥亲手办的，这公司不出来辟谣，那只能证明这件事情是真的。你们这些粉丝干嘛那么着急？关你屁事！这事情我说假的就是假的，人家都在节目上亲上的，难不成你还说是假的？你见过有人这般炒作的？那是我们哥哥比较绅士，不忍心让他丢人现眼，你没看到是他强迫的吗？